秦始皇陵，这座埋藏了2000多年的地下帝王宫殿，自发现以来一直笼罩在神秘的面纱下。许多人好奇，究竟为什么到了今天，我们依然不敢打开它的封印？坊间流传着各种离奇的说法，其中流传最广的一个版本称，一位德国专家曾用核磁共振技术扫描了秦始皇陵，结果看到了可怕的一幕，从此谁也不敢贸然去挖秦陵。这听上去像是盗墓小说的情节，令人脊背发凉。传说归传说，那么秦始皇陵真的隐藏着什么恐怖秘密，还是另有原因让专家们迟迟不敢动工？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揭开秦始皇陵千古不挖的谜团。要解开秦始皇陵不敢挖的谜题，我们得先了解这座帝陵本身有多么震撼。早在秦王嬴政年少即位之时，他就开始为自己筹建陵墓。传说他动用了72万名工匠和劳工，耗费整整38年时间，挖空了骊山，才建成了这座举世无双的地下宫殿。根据史书记载，陵墓的规模极其庞大，高大的封土堆下方是深埋的地宫。相传陵墓选址在风水宝地骊山脚下，据说是龙脉汇聚之地，能够让皇帝的基业在地下延续。秦始皇对自己的身后工程极为重视，不惜工本打造各种奇珍异景陪他长眠。据司马迁记载，秦陵地宫内部仿照整个帝国的山川江海修建，墓室穹顶上绘制着日月星辰，脚下的地面塑造出山川大地的地形。最令人称奇也让人心生敬畏的是，墓室中还模拟出了江河湖海，用大量水银，也就是汞，来象征滔滔江河和大海，并且通过机关使水银可以循环流动，仿佛真正的河川湖泊在地底奔流。更离奇的是，地宫中还点着长明不灭的灯火，据说燃料是一种叫做人鱼膏的神秘物质，能够千年不息的燃烧，永远照耀着这黑暗的地下世界。传说秦始皇想在地下也拥有自己的江山版图，让自己死后仍以天下之主自居。据一些资料推测，秦陵地宫的布局宛如一个地下帝国，有宫殿楼阁、良田、园林，甚至还有武装的军队守卫陪葬。整个内城结构呈漏斗状，自上而下有层层叠叠的台阶通往地底最深处，将秦始皇的棺椁安放在核心位置。整座地宫完全仿照咸阳城建造，犹如秦帝国都城的缩影。秦始皇倾全国之力营造这一切，无非是希望自己死后也能继续拥有一个属于自己的江山社稷，在地下世界中依然以天下之主的姿态俯视臣民。此外，地宫内还设置了无数机关暗器，相传工匠们安装了自动发射的弓弩，一旦有胆敢擅闯墓室的人，就会被乱箭射成刺猬。听到这里，你可能已经觉得这座陵墓机关重重，处处透着诡异。事实上，更让人毛骨悚然的还在后面。相传在陵墓完工之际，为了保守地宫秘密，秦始皇下令将全部参与修墓的工匠留在地宫，无一生还。也就是说，所有修建者都被活埋在他为自己建造的地下帝国中。不仅如此，秦始皇驾崩后，他的儿子胡亥，也就是秦二世，还残忍地下令，凡先帝的嫔妃中没有子嗣者，一律陪葬。据传当时有数以万计的宫女妃嫔被赶入阴暗的地宫，活活封死在里面。那些可怜的人在封墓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还发出凄厉的哭喊声，听得守陵士兵胆战心惊。这种种传闻给秦始皇陵更增添了一层恐怖色彩。那地宫深处埋葬的不仅是千古一帝的尊容，还有无数冤魂的哀号。如此宏大的工程与残忍的牺牲，难怪后世传说纷纭，民间甚至演绎出许多浪漫或恐怖的故事。比如有传言说，秦始皇陵里有位痴情的公主，等待着心上人归来，这正是电影神话的灵感来源。不过真实的秦始皇陵恐怕比传说更复杂、更惊人。历代盗墓者和探险家无不对他趋之若鹜，却又无不铩羽而归。相传项羽攻破咸阳后，愤恨秦始皇暴政，曾动用30万大军挖掘秦陵，企图夺取里面的宝藏。结果他烧毁了地面建筑，挖到的却只是个空墓坑，拿走了一些陪葬财物，却始终没找到真正的主陵所在。有人说，项羽此举破坏了风水龙脉，触怒天地，最终落得个乌江自刎的下场。
真真假假我们不得而知，但这故事至少说明秦始皇陵在历史上确实让很多觊觎者无功而返。传说汉高祖刘邦对此深感忌惮，登基后下令派100户人家世代守护秦陵，不许外人擅自靠近。或许正因此，在往后的漫长岁月里，再没有人敢明目张胆地动这座帝陵。不过私下里的盗墓贼还是前赴后继，据史料和考古发现，秦陵封土周边曾经出现过一些盗洞的痕迹，可无一例外都未能通向主墓室。有的盗洞挖到一半就莫名其妙地改变方向，有的挖到底也只是深入几米便戛然而止。这些现象让人不禁猜测，究竟是盗墓贼半途而废，还是在地下遇到了什么不祥的阻碍？一时间，关于秦陵地宫存在诅咒或者机关触发毒气的推测甚嚣尘上。久而久之，秦始皇陵仿佛成了一座谁也不敢轻易触碰的禁地。进入20世纪后，随着现代考古技术的发展，人们终于有机会用科学手段窥探秦始皇陵的一角。上世纪70年代，考古学家通过地磁探测和钻探取样，发现陵墓附近土壤中的汞含量惊人，远高出正常背景值。更令人惊奇的是，探测发现这些汞的分布位置与秦朝时全国江河湖海的地理布局高度吻合，这进一步证实了司马迁记载的可信度。这证明秦陵地宫里很可能真有大量水银倾注其中。这一发现令人兴奋，却也让人心生忌惮。水银剧毒且易挥发，如果贸然打开墓室，后果将不堪设想。1974年，秦陵东侧的兵马俑坑被意外发现，震惊了全世界。成千上万栩栩如生的陶俑守卫在皇陵外，让世人见识到秦始皇陪葬阵容的壮观。从那以后，人们对主陵墓内部究竟有什么愈发好奇。然而，出于保护的考虑，中国政府一直非常谨慎，没有贸然去挖掘帝陵本体。著名学者郭沫若曾在50年代力主发掘秦始皇陵，但周恩来总理当机立断予以拒绝，并明确指示在相当长一段时间内不准打开任何帝王陵墓。这一决定避免了可能的灾难性后果，毕竟当时的技术水平连明朝的定陵都保护不好，更何况更复杂、更古老的秦陵呢？时间来到1996年，中德两国考古团队展开了一次合作研究，尝试用更先进的高科技手段探查秦始皇陵的内部结构。这次行动据称使用了核磁共振成像技术，这种方法和医院里的核磁共振扫描原理类似，只不过探测对象变成了地下的陵墓结构，目标是在不破坏地表的情况下获取地宫内部的信息。经过一系列紧张的扫描探测，专家们公布了一些初步发现。他们发现秦陵主墓室外围的墙体异常坚固，厚度约有5米，似乎是整块巨石砌成，没有任何缝隙。如此巨厚的石墙上还留有一些人工凿开的痕迹，显然是盗墓者曾经尝试打洞进入。但奇怪的是，那些盗洞无一贯通墓室，经常挖着挖着就拐弯偏离了方向，仿佛有什么无形的力量使得盗墓者最终没能得逞。更令人瞠目的是，核磁扫描的数据还显示，在地宫四周存在一圈环绕状的异常物质，与水银的特征高度吻合。这意味着在地宫深处很可能真的有一条水银护城河包围着秦始皇的棺椁，而且探测结果还发现，这些水银似乎仍处于液态，甚至呈现出流动的迹象。要知道，正常情况下，即使当初倒入上百吨水银，经过2000年也该挥发殆尽或沉淀凝固了。除非地宫内部本就是近乎真空密封的环境，甚至还存在某种循环装置，使水银之河一直流动如新。这简直令人难以置信，却又与史书记载中关于水银机巧循环流动的描述相吻合。难道1000年以前的工匠真的造出了一个不朽的机械装置，让江河之水在地下永不停息？这个发现既是科学上的重大突破，也带有几分诡异的色彩。古人的智慧难道已经可怕到这种程度了吗？正当人们为这些探测结果感到震撼时，网络上开始流传一个耸人听闻的传说。故事称，当年负责这次扫描的德国专家在探测过程中无意间看到了地宫内的一幕恐怖画面。据说仪器成像显示，在那厚重的地宫石门后，隐约可见一座巨大的棺椁，棺椁周围站立着整齐排列的身影，
似乎是一队身披铠甲的武士守卫。而最诡异的是，在通往棺椁的石门上刻着许多奇怪的符号和咒文，仿佛在诅咒任何胆敢进入此门的人。据传那位德国科学家被这一幕吓出一身冷汗，连声感叹秦始皇陵绝对不能动。自此之后，关于秦陵中隐藏可怕诅咒的传言便不胫而走。许多人深信不疑，认为秦始皇陵之所以不能挖，就是因为专家已经预见到了里面恐怖至极的场景。这样的传言实在骇人听闻，可冷静想来，它更像是人们的主观想象。无论是核磁共振也好，其他物探技术也罢，实际能获取的只是物质分布和结构数据，不可能像 X 光透视那样让人直接看到清晰的画面，更别提辨认出武士和咒文这种具体细节了。目前没有任何官方报告证实有人通过仪器看见了地宫里的情况，这些离奇细节多半是好事者根据探测数据编织的故事，用以满足大家的脑补。而不得不说，这个荒诞却生动的故事非常有传播力，成功的给秦始皇陵平添了几分神秘和恐怖的色彩。不少普通人听了以后将信将疑，觉得既然连高科技都发现了不祥之兆，那还是不要去动陵墓为妙。于是这个所谓的德国专家看到可怕一幕的传言，渐渐成了不少人心中秦陵不挖的一大理由。当然，理性的考古学家和历史学者并不会因为这种传闻就停止研究，他们之所以迟迟不挖秦始皇陵，靠的并不是对鬼神传说的恐惧，而是更复杂而现实的考量。抛开各种离奇传说不谈，秦始皇陵至今未被挖掘，其实是多种因素综合权衡的结果。文化与心理因素，在中华传统观念中，历来讲究入土为安，尤其对秦始皇这类历史影响深远的帝王，他的陵寝不仅是物质遗产，更带有精神象征意义。贸然打开，不仅可能被视为对祖先的不敬，还可能破坏中华文明传承中的一些风水格局和心理寄托。曾有项羽盗掘秦陵自遭恶报的传说，也反映出人们对帝陵的敬畏与忌惮。即使在现代社会，这种观念依然潜移默化地影响着我们的态度。法律与政策考量，新中国成立后，对于重要古墓的发掘一直持审慎态度。国家有关法规明确规定，未经批准不得擅自发掘文物古迹。像秦始皇陵这样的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更是受到最高等级的保护，除非有极其充分的理由和完善的方案，否则官方不会轻易批准挖掘。早在20世纪50年代，郭沫若等人就曾提议发掘秦陵，但周恩来总理果断拒绝，并要求相当长时间内不许动帝王陵墓。这一政策导向延续至今，考古界也形成共识，认为对秦陵这样的珍贵遗存应当以保护为主，等待将来条件成熟再考虑发掘。技术与保护难题，技术上的限制是目前最大的障碍。考古发掘不是简单挖宝，开启一座大型陵墓意味着必须有能力保护其中的所有文物和信息。一旦打开，地宫内精美的壁画、纺织品、竹简、木器等会立刻暴露在空气和光线下。如果没有先进手段，它们可能在短时间内氧化腐烂。上世纪50年代发掘明定陵时，由于保护措施跟不上，出土的丝绸衣物顷刻间粉化，木质器物也开裂碎散，甚至皇帝遗骸都迅速氧化，令人痛心。秦始皇陵的时代更为久远，保存环境可能更加特殊，一旦贸然开启，其脆弱程度可想而知。考古学家深知文物出土后保护工作的艰巨，如果不能确保100%的把握，他们宁可选择不去惊动这座地下宝库。有人或许会问，能否用较为温和的方法窥探秦陵，比如钻一条小孔放入摄像头或机器人？但即便这样的微创手术，也会破坏地宫原本的密封环境，使水银大量挥发，或让空气湿度、温度发生骤变，最终对文物造成不可逆的损害。因此，目前考古学家也没有进行这种尝试。安全与环境风险，秦陵地宫中可能存在大量我们未预料的危险物质和结构。首先是有毒物质的威胁。前文提到墓中可能灌满了水银，如果突然打开，大量汞蒸气逸散，将对考古人员和周边环境造成严重危害。在密闭地宫中吸入高浓度汞气是致命的，哪怕通风换气也需要极大的工程才能确保安全。另外，
还有人担心墓中封闭了2000年的环境可能孕育出某些未知的有害微生物或制毒气体，这些风险同样无法忽视。其次，古人设置的机关陷阱也不能完全排除。尽管2000年过去，许多机关可能已经锈蚀失效，但不保证没有仍然尖锐致命的陷阱残存。万一触暗器，不但可能毁坏文物，还会危及人员。再者，陵墓结构的稳定性也是问题，大规模开挖可能引发墓室坍塌、地层下沉等意外，从而破坏整个陵墓。秦始皇陵规模宏大，若要打通通往地宫的路径并支撑维护，其工程量和技术要求都是前所未有的，可能需要投入数百亿资金和数十年的时间。这样庞大的工程非同小可，必须慎之又慎。发掘价值与时机，从考古学角度看，还有一个原因是，即使暂不打开主墓，我们也能够通过其他方式不断收获新发现。除了著名的兵马俑坑之外，秦陵周围已经探明并发掘了许多陪葬坑，比如铜车马坑、百戏俑坑和石铠甲坑等等。每一次发掘都带来丰富的收获，足够研究者们研究多年。与其铤而走险地碰主墓这颗定时炸弹，不如先深入研究外围的陪葬坑和相关遗迹，循序渐进地揭开谜团。这样既满足了学术探索，又避免了打草惊蛇。等到将来科技更加进步，也许我们能找到万全之策，开启秦陵而不损坏其中宝藏。在那之前，让秦始皇陵继续安睡，未尝不是一种智慧。秦始皇陵这座凝聚着古代帝王无上权力与野心的地下奇迹，正静静地躺卧在骊山脚下，守护着它的秘密已经2000多年。关于它的一切，历史有记载，传说有演绎，科学有探索，而真相依然沉睡在厚厚的黄土之后。也许在未来的某一天，当我们的技术和准备都万无一失，秦始皇陵的大门才会真正开启。届时，我们才能亲眼目睹那传说中的水银江河、金银珠宝，以及尘封已久的帝国秘闻。然而在那一天到来之前，这座帝陵仍将继续以未知的姿态激发着人们的想象。它既是中华文明的瑰宝，也是一个巨大的谜。正因为未知，我们对它怀有敬畏；也正因为未知，我们对它充满向往。或许秦始皇当年追求长生不老的梦想，并未在肉体上实现，但他的陵墓却以另一种方式让他永生于世，成为一个永不褪色的话题，一段后人永远讲不完的传奇。因此，秦始皇陵要不要挖，何时挖，这不仅是一个考古学问题，更是对历史的尊重和对未来的责任。在真正具备开棺掘墓的充分把握之前，让这位地下的千古帝王继续安息，也许是最好的选择。毕竟，有时候谜底永远尘封，反而能让这个谜题世世代代流传，为后人留下无限遐想的空间。秦始皇陵的秘密，就先让它在黑暗中再沉睡一段岁月吧，说不定这本身也是历史对后人的一种考验与眷顾。秦始皇嬴政横扫六国，一统天下，这是家喻户晓的史诗。然而，他的一生中究竟在与谁作战？答案似乎并不简单。30年前，一位民间学者李博士开始着手解开埋藏在史料和考古发现中的秘密。他耗费30年层层推理，抽丝剥茧，从零散的线索和千年遗物中拼出一个令人震惊的真相。秦始皇一生中最激烈的战争，并非在沙场上对阵六国诸侯，而是在宫廷内与他最亲近的亲人进行着殊死较量。李博士的研究主轴围绕嬴政的身世和家族权力结构展开。他从嬴政的童年遭遇入手，结合历史上的4大悬案，一点点重构出始皇帝一生中那场与家族对抗的隐秘战争。这4大历史谜团分别是：嬴政的生父之争，秦始皇的父亲到底是谁？流传千年的传言为何引发无尽争议？成角之乱的真相，秦始皇与异母弟成角曾有怎样的地位之争？而权阉嫪毐的政变又与此有何纠葛？昌平君的双重身份，嬴政的表舅昌平君为何是史书中存在感极低的秦国丞相？他背后隐藏着怎样的身份秘密？皇后失踪之谜，史记中对秦始皇后宫只字未提。始皇帝的皇后是谁？为何扶苏公子胡亥的生母无人知晓？李博士以侦探般的洞察，
将这些谜题串联成一个波澜起伏的故事，从嬴政年幼为质、寄人篱下的屈辱，到即位称王后骨肉细强的内斗，再到平定六国过程中至亲的反目和消失，他综合历史记载与考古新证，抽丝剥茧，层层反转，在轻松叙事中揭开了秦始皇的真面目。现在就让我们跟随他的脚步，走进这段结合历史与考古悬疑的解读之旅。公元前259年，嬴政出生在赵国都城邯郸。当时的嬴政并非高高在上的王子，而是作为人质寄居在敌国一隅。他的父亲嬴异人及后来的秦庄襄王早年被送到赵国，政治命运如浮萍般飘摇，而嬴政就在这样的环境下度过了童年。他的童年伴随着屈辱和危险，也为他日后的性格埋下阴影。传说在他尚在襁褓之时，就曾面临杀身危机。秦赵长平之战后，秦军坑杀了赵国40万降卒，邯郸城内群情激愤。作为报复，赵人一度想将年幼的质子嬴政处死。危急关头，是他的母亲赵姬抱着他东躲西藏，才勉强逃过一劫。这段经历虽未有正式史料记载，却广为流传，仿佛一则暗示嬴政自降生起就被卷入秦赵两国血仇的漩涡，在敌国刀锋下挣扎求生的滋味，可想而知，在他幼小心灵中刻下了多深的烙印。更让人迷惑的是，嬴政的身世还笼罩着一层疑云。多年以后，《史记·吕不韦列传》中记载了一则流言，有人说嬴政其实并非嬴异人亲生，而是吕不韦与赵姬私通所生。此言一出，举世哗然。按照这种说法，嬴政的生父不是王族，而是相国吕不韦，那个将他父亲送入赵国，又扶他登上王位的大商人吕不韦。传言的根据在于时间上的巧合，据说吕不韦将怀有身孕的赵姬献给异人，不久嬴政便出生，于是流言四起。这究竟是千古隐情，还是恶意中伤？李博士在旧史堆中反复琢磨这桩公案，他发现这则私生子传闻更可能是一场政治阴谋。谁最希望嬴政名不正言不顺？无疑是那些对他继承王位心怀不满的人。后来发生的一系列事件表明，在秦国朝堂内部有势力刻意散播这一谣言，目的正是为了动摇嬴政的合法性。年轻的嬴政或许并不知道谣言从何而起，但他一定敏锐地察觉到来自各方的敌意。他不仅在赵国受人白眼，在自己的祖国秦国，似乎也有人在暗中质疑他的血统。当年的质子生活教他谨慎多疑，而生父谜团则在他心中埋下挥之不去的阴影。他不敢轻信任何人，包括朝夕相处的至亲。公元前251年的冬天，秦昭襄王驾崩，秦国政局突变，身在赵国为质的嬴异人子楚被匆忙接回秦国，即位成为秦王。母凭子贵，赵姬携年仅8岁的嬴政回到了阔别多年的秦国咸阳。然而归国的喜悦未持续多久，悲剧便接踵而至。公元前247年，秦庄襄王驾崩，嬴政年仅13岁便承袭王位，成为秦王。少年君主登基，实权却落在相国吕不韦和太后赵姬手中。嬴政表面上贵为人主，实则处在吕不韦等权臣的环伺之中。这位名义上的重父是否真有篡位之心，不得而知，但吕不韦专权跋扈，朝野皆知。更令嬴政尴尬的是，有关他身世的流言蜚语仍在暗地里流传，甚至传到了他同父异母的弟弟耳中。秦庄襄王在世时，曾立嫡长子嬴政为太子，但王宫中还有一位弟弟成角。嬴成角是嬴政仅存于史册的亲兄弟。成角比嬴政年幼几岁，由于母亲是出身韩国王族的韩夫人，他自小在咸阳长大，不曾经历邯郸为质的苦日子，也未必对这个从赵国归来的兄长心服口服。成角之母韩夫人，据考证乃秦国宗室夏太后为儿子，秦庄襄王精心挑选的嫔妃，背后牵连着韩国的外戚势力。可以说，成角从一出生就代表着秦宫中的韩系外戚集团。如果不是秦庄襄王力排众议，接赵姬母子回国，立嬴政为太子，那么依宗法礼序，王位理应由成角继承。这份被剥夺的荣耀，使成角和他身后的韩系外戚对嬴政母子一直心怀怨愤。
起初，嬴政对这位异母弟弟并未起疑。公元前240年代末，当嬴政年纪渐长，开始亲政，反而有意重用成角，希望兄弟同心治理国家。据史料记载，年仅15岁的成角曾奉命出使韩国，不费一兵一卒为秦国争取到100里领土，因功受封为长安君。嬴政看在眼里，对弟弟的才能颇为欣赏。当时的秦王政或许想效法祖先秦惠文王与弟弟初里疾合作的佳话。历史上的初里疾是秦惠文王同父异母的兄弟，被称为智囊，对秦国立下汗马功劳。怀抱着对手足情谊的美好期待，嬴政在公元前239年做出了一个重要决定，让弟弟成角领兵出征，再立功勋。这一年，秦国准备再度兴兵攻打赵国，以报多年前邯郸被辱之仇。年仅20岁的秦王嬴政拍板，由长安君成角挂帅，率军出征。谁知这道圣旨却为他招来了始料未及的背叛。在即将与赵国交战之际，成角没有遵从作战计划东进邯郸，反而在前线举兵造反。他趁秦军集结之机，突然命部队调转矛头，占据上党郡的屯留县，自立为王，公开与咸阳朝廷对抗。这无疑是晴天霹雳，亲弟弟造反了。嬴政震惊之余，更多的是痛心。曾几何时，他以为兄弟同心，其利断金，不料迎来的却是手足相残的惨剧。成角的叛乱使秦国边地燃起内战之火，受秦国新近占领，而对秦心存怨恨的上党郡军民见机而动，纷纷响应成角，希望摆脱秦国统治，投向韩国或赵国的怀抱。一时间，反叛军连克成邑，上党局势岌岌可危，大有进军关中威胁咸阳之势。面对这场内忧，年轻的秦王政进退维谷。然而出人意料的是，评判成角的人并不是秦王本人，而是另有其人。根据李博士考证，这场成角之乱从发生到平定，其背后水相当深，始作俑者正是嬴政的生母赵太后一派。原来秦国宫廷中此时盘踞着3个彼此牵制的外戚集团，其一是以赵太后、嬴政生母和吕不韦为代表的赵系外戚，其二是以夏太后、嬴政祖母和韩夫人、成角为代表的韩系外戚，其三则是以华阳太后、嬴政的曾祖母或祖母出身楚国为首的楚系外戚。赵姬与韩夫人明争暗斗已久，为了打击韩系外戚势力，彻底扳倒成角，赵太后一派选择了借刀杀人。他们放任并促成成角起兵叛乱，再假他人之手将其诛除。赵太后选择的刀就是他身边的宠臣嫪毐。嫪毐原本只是个依附吕不韦的小人物，却因善于逢迎，被赵太后引为心腹。成角叛乱后，嫪毐奉太后密令，率禁军平定了这次内乱，斩杀叛军将校，成功平息成角之乱。秦王政年纪尚轻，在这场风波中几乎只是一个旁观者，而嫪毐因秦王有功，被封为长信侯，地位骤然提升。成角一党以及他背后的韩系外戚势力至此土崩瓦解，销声匿迹。可是这场由亲情反目引发的兵变，在嬴政心中划下了一道无法愈合的伤口。他痛定思痛，开始意识到就连手足至亲也可能成为威胁自己王位的敌人。从此嬴政对所谓骨肉亲情多了一分警惕和凉薄。成角叛乱的硝烟刚散去不久，咸阳城内又一场更大的风暴开始酝酿。这一次矛头直指秦王嬴政本人，而参与者中竟有他的生身母亲赵太后。功成名就的长信侯嫪毐自平乱后深得太后宠信，日渐骄横。他本是吕不韦为取悦太后而献上的假宦官，实则与赵太后私通，甚至育有2个私生子。如今封侯拜将，手握重兵的嫪毐野心急剧膨胀。在赵太后的授意下，他开始暗中策划一场颠覆嬴政政权的宫廷政变。为什么赵太后要谋反自己的亲生儿子？单凭对嫪毐的情爱显然不足以解释。李博士的考证给出了一个发人深省的动机：赵太后此举意在清除异己，独掌大权。她瞅准的目标正是宫中楚系外戚集团的首领，年迈的华阳太后。华阳太后是先王嬴异人的嫡母，出身楚国王族，多年来在后宫和朝堂中拥有崇高威望。
赵姬母子虽执掌实权，但华阳太后的存在始终是他们的心腹之患。于是赵太后决定兵行险招，以嫪毐为棋子发动政变，一举铲除华阳太后及其楚系势力，在秦国宫廷中实现一家独大。公元前238年，机会终于来了。这年，年满22岁的嬴政举行加冠礼，象征开始亲政。然而就在加冠仪式前后，嫪毐谋反的计划败露。史书载，嫪毐乘太后玺印，假传王命，调动屯卫军和雍城戍兵，妄图发动政变。在千钧一发之际，嬴政表现出了惊人的胆识和雷霆手腕。他一面严令忠于王室的将士死守咸阳宫，一面急召相国昌平君和昌文君率军镇压叛乱。经过一番血战，嫪毐叛军被歼灭，乱首嫪毐落网。战后的清算无比残酷，嬴政下令将嫪毐施以车裂、五马分尸的极刑示众。嫪毐与赵太后所生的2个年幼私生子也不留情地携入袋中摔死。参与谋逆的宗室、官宦统统处决或流放。秦王对生母的震怒可想而知。赵太后被当即废黜帝太后之号，幽禁于雍城宫，不得干预朝政。昔日母子之间仅存的信任与温情，在这场政变后化为乌有。亲母与养母2代太后反目搏杀的惨剧，震撼了秦国朝野。赵系外戚集团自食恶果，因嫪毐之乱一朝覆灭。华阳太后虽保住性命，但不久也抑郁而终。年轻的秦王嬴政亲手平定了这场叛乱，也完成了他人生第一次真正的政治试炼。从此，他开始亲自执掌秦国大权。而在铲除嫪毐的过程中，出力甚多的昌平君被嬴政提升为丞相。这位昌平君何许人也？原来正是华阳太后楚系集团的重要成员。据李博士考证，昌平君本是楚国的公子，与华阳太后有血缘关系，是他娘家族人早年来到秦国为官。嫪毐之乱中，昌平君率兵秦王立下大功，嬴政对他更为倚重。此外，嬴政借机对权臣吕不韦也发难了。嫪毐是吕不韦一手引入宫中的棋子，如今酿此巨祸，嬴政对吕不韦再无丝毫顾忌。他以嫪毐事件为由，罢免了吕不韦相国之职，客气地请这位功高震主的重父返回封地安度晚年。失势的吕不韦最后饮鸩自尽，秦国朝堂从此再无吕氏的身影。经历这一系列腥风血雨，秦王嬴政铲除了横亘在他权力道路上的2大障碍，赵太后及其同党被逐，吕不韦集团覆灭，宗室内讧至此告一段落。可叹这一场场斗争皆发生在至亲骨肉之间，先有弟弟成剿叛乱，后有生母赵姬谋反，逼得嬴政不得不手刃手足，囚禁亲母。曾几何时，他或许渴望过和睦的家庭关系，但无情的政治现实一次次将他推向残酷的抉择。至此，嬴政心中对于亲情的依恋只怕所剩无几了，取而代之的是皇权至上的冷峻信念和对任何潜在威胁的零容忍。嫪毐之乱平定后，秦王政全力开始对外的大规模战争，而在他身边，丞相昌平君成了举足轻重的人物。奇怪的是，这位曾帮助秦王平乱的功臣，却在史书上显得极为神秘低调。《史记》对昌平君的记载寥寥，甚至连他的名字都没有明确提及，好像这个人突然隐身一般。这引起了李博士的浓厚兴趣。昌平君作为秦相，真的如史书表现的那样没有存在感吗？亦或他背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要解开昌平君之谜，得从他的身世说起。根据史料和考古发现的综合研究，李博士揭示出昌平君的双重身份。一方面，他是秦国的重臣，但另一方面，他更是楚国王族的后裔。昌平君出身楚国贵胄，姓芈名启，是楚考烈王之子。据传其生母正是秦昭襄王的庶出公主，也即嬴政的祖辈分的宗亲。这层关系听来复杂，却耐人寻味。昌平君既流淌着楚国王族的血脉，又同秦国王室有姻亲之谊，堪称两国皇族的双料亲戚。战争年代，这样的身份意味着微妙的政治立场。他既可能是辅佐秦王统一天下的栋梁，也可能是对故国楚心怀忠义的潜伏者。李博士提到，上世纪80年代在天津蓟县一座废旧金属回收站里，
有人意外发现了一柄战国青铜戈，戈身铭文赫然刻着17年丞相起造，这起字引起学界极大关注。有人据此推断，丞相起指的正是昌平君米起，因为嬴政在位17年时，约公元前230年，丞相恰好是昌平君。然而后来出土的里耶秦简记载推翻了这个看法。秦王政25年2月，有一则丞相起调任南郡守的记录，而昌平君早在秦王政24年，公元前223年就已阵亡。由此可知，这位丞相起另有其人，并非昌平君本人。这段小插曲凸显了昌平君身份的扑朔迷离。然而无论如何，他身为楚系外戚集团的代表，这一点毋庸置疑。在嫪毐之乱后，楚系外戚不但没被清除，反而因昌平君的晋升而势力大增。秦王嬴政与昌平君看似君臣相得益彰，实则隐伏着新的矛盾火种。我们将目光转向秦灭六国的宏大战争背景下，嫪毐之乱后的几年内，秦国东出西讨，横扫天下。公元前230年灭韩国，前229年破赵国，前225年降魏国。嬴政的铁蹄几乎所向披靡，只剩南方大国楚还未臣服。这时，昌平君的故国楚国成了秦国一统天下的最后障碍之一。公元前225年，秦军开始大举伐楚。据传，昌平君和名将王翦都曾进谏，认为楚国地广兵强，不可轻敌冒进。然而，急于求成的秦王没有完全听取老成谋国之言，派出大将李信率20万军南下，希望速战速决。谁知楚军在名将项燕率领下突然反击，大败秦军，李信狼狈撤退，秦军连吃败仗，一时间举国震动。这也是秦国对外战争中少见的重大失利。李博士推测，在这场战争筹划和进程中，昌平君可能发挥了微妙作用。也许他有意献策，让秦王低估楚军，以诱使秦军轻敌深入，又或者在后方调度上有所保留，使得前线秦军后继乏援。总之，昌平君没有尽全力促成对楚一战的胜利，相反，他很可能暗暗为楚军的反扑创造了条件。这位身居秦国高位的楚王族后裔，终于在关键时刻选择了故国立场。果不其然，大败之后的嬴政幡然悔悟，重新启用老将王翦，以压倒性兵力卷土重来。在王翦要求下，秦王甚至不惜一封，给予空前的60万大军用来对付楚国。这时，昌平君意识到自己的机会稍纵即逝，他索性私下伪装，逃离秦国，投入楚国怀抱。楚国残余势力如获至宝，迅速拥立昌平君为楚王，企图死里逃生。然而秦国大军势不可挡。公元前224年至223年，王翦率秦军南征，势如破竹。昌平君以楚王之名号召军民顽强抵抗，但寡不敌众，最终兵败身亡。楚国至此灭亡。消息传到咸阳，嬴政的内心五味杂陈。辅佐多年的舅舅，按辈分称呼，竟然叛秦归楚，与他兵戎相见。这是继弟弟、母亲之后，又一个至亲背叛了他。而且这一次的背叛，直接导致秦军损兵折将，征服天下的伟业延宕数年。可以想见，昌平君的倒戈给嬴政造成了何等愤怒与打击。他一面痛恨昔日亲信的背叛，一面也更加明白了斩草除根的重要性。只要那些与六国有千丝万缕联系的外戚宗亲还在，秦国统一大业就有后患。也许正因为此，嬴政对楚国采取了格外严酷的征服手段，务求将楚国贵族势力连根拔除。王翦灭楚时，对楚国贵族展开了彻底清洗。项燕战死，昌平君被杀，楚王复楚被俘，楚国宗室在战火中灰飞烟灭。据说秦军攻入楚都寿春后，进行了一场大规模献祭，将楚王族的尸首作为祭品沉入江中。传闻中的考古发现场景或咸阳祭祀坑里，可能就埋葬着这些殉难者的遗骸。无论这一细节是否确凿，他所传达的血腥真相无疑是嬴政向昔日的亲人们复仇了。用最决绝的方式，昌平君之死标志着秦国宫廷楚系外戚势力的覆灭。然而，嬴政的宫廷内战尚未结束，还有最后一个隐秘而致命的对手静静潜伏在他身边。
这就是关于始皇后的谜团。细心的人可能早就发现，《史记》等史料对秦始皇的后宫只字未提，没有皇后的名讳，没有妃嫔的传闻，连长子扶苏和幼子胡亥的生母是谁都无从知晓。这在中国历史上是绝无仅有的现象。作为千古一帝，嬴政竟似乎一生未立过皇后，后宫妃嫔仿佛集体从史书上消失了。这是史官的疏漏，还是有人故意隐瞒？李博士敏锐地意识到，这背后很可能隐藏着一段被湮灭的宫闱秘史。回顾秦国历史，历代秦王登基不久，皆会册立王后，以稳固朝局，但唯独秦始皇例外。这其中或许另有隐情。李博士大胆推断，嬴政其实曾立过一位皇后，只是后来发生的变故令这位皇后从正史中被抹去了。他的推论并非空穴来风，而是基于对史料细节的爬书和各方证据的对比重构。首先，华阳太后，那位出身楚国的太后，在秦始皇亲政初期仍然健在，享有崇高地位。按照常理，这位太后很可能会为年轻的嬴政物色一位出身高贵且对秦有利的王后人选，而对他来说，最理想的人选莫过于来自他故乡楚国的女子，这样既能巩固秦楚联盟，又能壮大楚系外戚在秦廷的影响力。李博士据此推测，秦始皇的皇后极有可能出自楚国皇族，是由华阳太后撮合的一桩秦楚联姻。想象公元前22年代的某个时刻，也许楚国一位公主远嫁咸阳，成为嬴政的正宫皇后。这位楚国公主姿色才情出众，又有强大的娘家背景，一度在秦宫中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她可能为嬴政诞下了长子扶苏，母凭子贵，备受尊崇。如果故事到此为止，她将是秦帝国的母仪天下。然而，随着昌平君叛乱，楚国灭亡，形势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楚系外戚集团从顶峰骤然坠入深渊，而这位楚人皇后顿时成了一个极其尴尬的人物。她是嬴政名义上的结发妻子，却流着被征服之国的血。有理由相信，始皇帝对这位皇后由宠爱转为忌惮。在铲除了外戚势力的关键时刻，他绝不会允许一个楚国公主继续坐在自己身边分享皇权。史书没有明言接下来发生了什么，但我们可以根据种种迹象抽丝剥茧。或许在楚灭亡后不久，嬴政以某种理由废除了这位楚国皇后，甚至将其秘密处决，以绝后患。《史记》等正史对此讳莫如深，只字不提。原因可能正是嬴政本人下令封存了有关皇后的所有记录。这也解释了为何史籍中既无始皇后其人，亦不载嫔妃资料。史官司马迁在编撰《秦始皇本纪》时，面对的是一段被人为抹去的宫廷档案，根本无从着笔。如果这一推测属实，那么长子扶苏的出身也浮出水面，他便是那位楚人皇后所生。扶苏作为始皇帝的长子，本应深受器重，但他的人生命运却充满戏剧性。史载，始皇晚年对扶苏态度冷淡，将其外派边疆监军，不使参与朝政。有观点认为，这是因为扶苏屡次进谏忤逆皇帝旨意，但李博士提出另一种视角，嬴政对扶苏冷淡未必全因政见不合，更可能是由于对扶苏出身心存戒备。扶苏身上流淌的一半楚国血脉，始终提醒着嬴政，这位儿子和已被铲除的楚系外戚有千丝万缕的联系。或许在嬴政心中，扶苏也是异族代理人般的存在，只是碍于父子名分和政治稳定，一直没有痛下杀手。而最终发生的事我们都知道了。公元前210年，始皇帝猝然驾崩于沙丘，赵高和李斯伪造诏书，令远在上郡的扶苏自裁。面对假传的遗诏，扶苏选择了服从。据说临死前，他叹息：“我果然不被父皇所容。”也许此刻，他已然明白自己的出身始终是无法摆脱的原罪，因此毫不犹豫地以死谢罪。至此，嬴政身边最后一位带有六国背景的至亲，他的长子扶苏也离开了人世。纵观始皇一生，他的父亲、祖母、弟弟、母亲、舅舅、妻子、儿子，凡与六国有瓜葛者，无一人得以善终，或早夭暴毙，或郎丧入狱，或横死刀兵，或被逼自杀。这一连串宫廷悲剧的背后，仿佛有一只无形的手在波动。
驱使嬴政不断与自己的血亲决裂，为了皇权和统一大业清除一切隐患。当历史的硝烟散尽，我们再回望秦始皇的一生，会发现一个不同寻常的真相。嬴政这位千古一帝，终其一生所进行的最艰苦卓绝的战争，不仅是在外统一六国，更是在内清理自家宫廷中的六国势力。他真正的对手，不是那些称王称帝的敌国君主，而是潜伏在他身边由至亲构成的多国代理人政治联盟。李博士30年的抽丝剥茧，让我们看清了这一点。秦王朝之所以能最终横扫六合，扫平诸侯，一个重要原因在于嬴政亲手斩断了那些盘踞于秦国朝堂内部的列国瓜葛。战国末年，各诸侯国你中有我，我中有你，频繁的联姻使王室间关系盘根错节，往往前朝结亲，后院起火。正因如此，战国纵横捭阖，但很长一段时间，各国君主对战争有所保留，他们顾忌亲戚情面，攻伐有余而灭国不足。嬴政看透了这个弊端，他在位期间大力铲除外戚势力，冷酷地将亲情排除在权力和战争之外。随着赵姬、成角、吕不韦、昌平君、楚人皇后一一淡出或被清除，秦国统治集团内部再无六国贵族的牵制，正是贵族外戚的彻底清洗，扫清了秦国发动灭国之战的最后障碍。在亲情与帝业的天平上，嬴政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后者。这一系列皇室秘闻在司马迁的史书中成为难解之谜，在地底尘封2000年的竹简青铜中留下些许痕迹，终于被今人重新发现。通过李博士别出心裁的推理解读，我们庞佛看见了嬴政那铁血面具下隐隐跳动的人性，有少时稚子的惶恐与怨恨，有青年君王对至亲背叛的伤痛与决绝，也有壮年帝王为一统天下不惜六亲不认的冷峻与坚毅。这是一条帝王的心路，也是一个凡人的挣扎。秦始皇最终赢得了对外的战争，建立了前所未有的大一统帝国。然而在那辉煌背后，他也付出了惨烈的代价，击垮六国亲人的联盟，成为真正形单影只的孤家寡人。或许直到生命最后，他都未能享受普通人天伦之乐的一刻安宁。当我们再问秦始皇究竟在与谁作战，答案早已跃然纸上。他一生中最大的敌人不是别国的虎狼之师，而是来自身边至亲所构成的阴影。同是操戈的隐秘战场上，嬴政经历了常人难以想象的痛苦和抉择，也正因此铸就了他冷峻狠绝、刚毅多疑的历史形象。历史有时就隐藏在这样的细节与谜团中。当刀光剑影的朝堂斗争与血浓于水的亲情交织在一起，我们看到了一个更真实也更复杂的秦始皇。他不再只是铜雕石刻中威严不可一世的千古一帝，也是一个曾被命运捉弄、被亲人背叛，最终选择与命运抗争到底的血肉之躯。透过层层考据和推理，我们终于得以一窥秦始皇的真面目。那是一个与六国决战于疆场，更与六亲决战于宫闱的战士。正因有此番内外苦斗，他才能扫平六合，奠定皇权，也因此背负骂名，孑然一身，是非成败转头空。然而后人评说功过的同时，也许会对这个决绝而孤独的帝王多一分理解。当漫长的历史帷幕落下，嬴政留下的身影依然高大，但在他身后，那些暗战的伤痕与血泪也清晰可见。秦始皇一生真正的战场就在他的身边，在他的心中。在统一天下之前，他先统一了自己的家庭，以冷酷手段平息了家族内部的诸侯代理人联盟，这或许才是他一统中国的隐秘前提和代价。今天我们来聊聊中国最神秘的帝王陵墓——秦始皇陵。自古以来，盗墓之风盛行，所谓十墓九空，许多帝王将相的陵墓都难逃贼手。然而矗立2000多年的秦始皇陵至今却完好无损，仿佛有股无形力量在守护。中国历史上出了400多位皇帝，陵墓规模各异，但像秦始皇陵这样巨大而久远的陵寝居然从未被盗，实在令人匪夷所思。这座陵墓深埋于骊山脚下，里头据传藏着无数奇珍异宝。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让盗墓者在2000多年里对它束手无策？难道真有诅咒与机关在暗中保护，
还是因为科技的发现揭示了它与众不同的秘密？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寻秦始皇陵千年未被盗掘的真正原因。要了解秦始皇陵为何能历经千年不失，我们得先从它的建造谈起。秦始皇即位后，便开始为自己修建陵墓。史记记载，从秦王政元年公元前247年动工，到秦22年公元前208年完工，前后将近38年，70余万劳力，日夜不辍，大半个帝国的资源堆砌其中。想象一下，2000多年前，嬴政调集全国最优秀的工匠和数十万囚徒，挖空整座骊山，在地下打造一座庞大的地下帝国。秦始皇不仅要让陵墓富丽堂皇，更处心积虑地设计各种防盗机关，务求让自己的安眠之地固若金汤，永不被侵扰。当时的工匠们在地底挖出了3层地下水，所谓穿3泉，随即浇筑铜汁，铸成坚固的棺椁外壳，把墓室封得像铜墙铁壁一般。陵墓内部结构更是精巧绝伦，上具天文，下具地理穹顶，镶满夜明珠，绘成日月星辰，地面塑造山川大地模型，蜿蜒的江河湖海竟由水银所制成。秦始皇仿佛将整个天下缩影随葬于此。可别以为这仅仅是奢华的排场，这些水银河川实则肩负着可怕的任务，防腐防盗。水银剧毒无比，一旦有人闯入墓室扰动河川，蒸腾的汞气足以令入侵者中毒身亡。此外，始皇帝还下令工匠打造了一套自动发射的机关弩箭，墓道之中暗藏无数强力弓弩，拉满弦搭上箭，只要有人触发机关，便会万箭齐发，让盗墓贼有来无回。可以想见，整座陵墓在设计之初就是一座杀机四伏的地下堡垒。更狠的是，为了保守陵墓的秘密，秦始皇还在临终前执行了一项近乎残忍的措施：秘而不宣，永绝后患。据说陵墓完工下葬时，陪葬的嫔妃、制作机关的工匠全都被活活封在墓中，永远长眠于黑暗之内。这些人带着陵墓布局的秘密一起沉睡，再也无法将机关的细节透露给外界。换句话说，秦始皇将知情者永远灭口，斩断了一切可能泄密的线索。从此，陵墓的入口、陷阱位置等再无人知晓。在地上，他还留下重兵看守陵园；在地下，他布下天罗地网。可以说，秦始皇为防盗苦心孤诣，从结构、机关到人为措施，他将可能的破绽一一封死。后世盗墓贼想打这座墓的主意，面对的可不是一般的坟墓，而是一座由千古一帝亲手打造的终极密室。尽管秦始皇生前布下重重防线，但他的死讯还是让不少人眼红于陵中的宝藏。秦朝灭亡后不久，就传出了西楚霸王项羽盗掘秦陵的传说。据史载，公元前206年，项羽率军攻入咸阳，大肆劫掠秦氏财物。他曾一度驻军骊山，对秦始皇陵虎视眈眈。有人劝他，始皇当年劳民伤财修墓，以致亡国灭族，何苦再重蹈其覆辙？但项羽自恃武力盖世，焚毁阿房宫后，还是把矛头指向了这座巨大的地下宝库。关于项羽盗墓，历史记载虽不详细，民间却有许多传闻，听起来宛如一部惊心动魄的冒险电影。传说项羽派大将英布率领数十万大军在秦陵封土上日夜挖掘，挖了整整1个多月，硬是在封土堆上挖出2条深沟，人称霸王沟。据水经注等记载，他动用了30万士兵往外搬运珍宝，30日运物不能穷，整整搬了30天都搬不完，可见墓藏之丰富。然而，也有传说描述了盗墓过程的诡谲可怖。当秦陵的墓道被打开时，早已潜伏多年的机关忽然启动，乱箭如雨射出，许多挖掘的士兵措手不及，被射倒在地。紧接着，墓道深处冲出无数黑翅怪鸟，扑击士兵的脸庞双眼，更有神秘巨兽嘶吼奔出，在黑暗中撕咬闯入者。一时间，项羽军阵脚大乱。英布本人见状大惊，不敢再深入，只好向项羽报告。项羽半信半疑，决意亲自带人下墓探查。没想到刚进墓室不久，又触发了第2波箭雨，嗖嗖飞矢擦身而过，把这位霸王也惊出一身冷汗。他定神一看，
墓室里竟然竖立着一幅关中要塞函谷关的立体沙盘，好像秦始皇的英魂在向入侵者示警。项羽终于心生畏惧，只得下令退出。临走时恼羞成怒，放火焚烧了秦陵的地宫。听起来实在玄乎，机关乱箭、飞鸟怪兽、模型要塞，秦始皇陵仿佛用幻术般击退了项羽。但这些传说有多少是真实，又有多少是后人添油加醋的故事呢？考古发现提供了一些线索，在秦陵区域内，至少3座陪葬俑坑出现了大范围的燃烧痕迹，时间恰恰吻合秦末战乱期，大量陶俑肢体残碎，有的还明显经过砸毁。这证明秦陵陵园的地面建筑和俑坑确实经历过一场大火与破坏，极可能就是项羽军队所为。项羽烧毁了陵墓外部的宫殿、角楼等建筑，并杀光了当时守陵的秦军和义夫，对秦陵造成了严重破坏。但关键在于，他们似乎并未真正进入主墓室。考古学家在封土内勘测时发现，秦陵墓室的构造依然完整，没有遭受过大规模的人为侵入。项羽尽管气势汹汹地掘了半天坑，但最终可能因机关和种种变故而无功而返，只搜刮了地表能见到的财物，便匆匆离去。另一种说法则是项羽在挖掘过程中被人劝止，觉得继续下去意义不大，于是收兵撤退，只留下2条未及到底的深沟。无论真相如何，秦始皇陵的核心地宫并没有被项羽彻底打开，而项羽这场劳师动众的霸王盗墓反而产生了一个效果。后世的人大概以为陵中宝物已被项羽拿光，或是见识到墓中机关的厉害，心生畏惧，因而很长一段时间里再也没有人敢打秦陵的主意。秦始皇陵逃过了项羽这劫，此后的漫长岁月里，为什么盗墓贼依然对他敬而远之？首先，秦始皇陵实在太出名，规模太庞大了，历朝历代都清楚，骊山下埋葬着始皇帝，谁要敢挖动它，无异于公然挑战当朝政权的威信。尤其是在统治稳定的年代，官府绝不允许有人亵渎始皇陵那样的重要帝陵。另外，中国传统观念讲究风水气运，认为动了前朝帝王的大墓恐招来恶报，不是寻常贼人能随便碰的。这种心理威慑也替秦陵添加了一道无形的护照。再者，从实际操作角度看，盗掘秦陵的难度堪称天下第一。对比其他帝王陵，大多规模有限，盗墓贼几人或者10几人结伙就能偷偷挖开，而秦始皇陵封土堆高约70多米，底边长约350米，相当于一座小山丘，要从地面一直挖到地宫，大概要掘穿数十米深的坚硬土层。秦人修陵时还可能采用了分层夯土，夹杂粘土和碳层的技术，把整个封土夯实的异常密实，就像用钢筋混凝土浇筑一般。后世考古队在封土上打过4万多个钻探小孔，发现封土内部结构均匀，密度极高。这意味着想偷偷挖条地道下去并非易事。盗墓者人手有限，又不能明火执仗地带，大批人挖掘，不然早被人发现抓起来了。他们若试图偷偷摸摸夜挖几天，只怕刚挖个几米深就举步维艰，更别说深入数十米抵达墓室。曾有盗墓贼试图从封土侧面掏洞，结果考古学家只发现了区区2条浅浅的盗洞，深度远不及地宫所在，就半途而废了。或许那些盗墓者挖着挖着，便发现脚下这座大墓如铁板一块，根本不是人力可钻透的，最后只能悻悻收手。秦陵的坚固构造与庞大体量，实在让普通盗墓贼无从下手。除了外部难以挖掘，内部的隐患与未知更令盗墓者却步。我们前面提到的水银和机关弩，就像2个狰狞的守墓神，一个看不见，一个摸不着，专等不速之客自投罗网。水银这东西，古人并非完全陌生，方士炼丹常用它，但恐怕没有人真在墓里灌满过如此大规模的液态水银。假如真有贼人侥幸挖通一条小洞，第一口吸进鼻中的很可能就是刺鼻的汞蒸气。汞中毒会带来头晕、呕吐、四肢瘫软，严重时七窍流血而亡。在2000年前，谁能想到盗墓还会被毒气放倒？这简直像是墓主人布下的无形诅咒。机关弩就更不用说了，秦军的强弩本就威力巨大，可射穿数层甲胄。秦陵中的机弩更是经过特殊改造，连环布射，一旦启动，
可连发齐射。虽然岁月流逝可能让机廓生锈、牛筋朽烂，但在秦朝灭亡后几十年、一两百年的时间里，这些机关极可能仍然有效。如果汉朝有人动过歪念，闯进去后很可能就成了地宫里的亡魂，后来的人连他们怎么消失的都不得而知。事实上，历史上从未听闻有谁盗出过秦陵的宝物，市面上也没有流传疑似秦始皇陪葬品的珍奇。这从侧面印证，要么秦陵根本没被打开过，要么进去的人没能活着带出什么东西。秦始皇陵1000年来未被盗掘，这固然得益于古人天衣无缝的防护，但也留下了巨大的谜团。地宫里究竟是何模样？那些传说中的机关是否仍然存在？出于对未知的敬畏，新中国成立后一直奉行不主动发掘帝陵的原则，对秦陵采取保护为主、研究为辅的态度。然而，好奇心与科研精神并未停步。上世纪80年代起，我国将秦陵的考古探测列为重点科研项目之一，被俗称为863计划秦陵工程。因为在1986年国家高科技计划支持下，科学家们开始运用各种非破坏性高科技手段来一探秦陵虚实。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1996年中德两国联合开展的一次大型考古勘探。中德专家携手动用了当时极为先进的地球物理探测技术，包括高灵敏度的磁力探测、地层雷达扫描，甚至核磁共振成像技术，对秦陵的地下结构进行透视。这次跨国科技探陵得到的成果让全世界为之一振，许多古籍中的传说居然被科学数据所证实。首先，探测显示秦陵地宫的主体墙体厚达4米，完好如初，没有任何被盗洞穿的迹象。换言之，2000多年来封闭在厚厚宫墙内的棺椁与珍宝依然安睡，如同时光胶囊一般未受干扰。这个结论彻底粉碎了过去许多人对秦陵早被盗空的猜测。原来始皇帝的防盗措施确实奏效，他的地下皇宫守住了。更惊人的是，水银的传说也得到了科学印证。探测队在陵墓区域进行了多点土壤成分分析，结果显示封土堆中心区域的汞含量远远高出自然背景值。在封土取样的50多个点位中，有一处土壤汞浓度高达每公斤土壤含汞1400多微克，而周边对照区域只有几十微克上下而已。如此外显的高汞异常区，几乎可以确定是地下大量水银长期挥发渗透造成的。而且从封土顶部一直到地下，各深度的土壤汞含量呈现出自上而下递增的趋势，说明汞的来源在深处的地宫，而非地表。这项发现使得司马迁《史记》中关于以水银为江河大海的记载不再是神话。秦始皇的陵寝里确确实实储存着巨量水银，虽然我们无法直接测算到底有多少，但想必已经以河川湖海的形式流淌在墓室四周。水银如同一条条银色毒龙，盘踞在皇陵深处，继续执行它守护主人的使命。除了证实未被盗和水银之外，高科技探测勾勒出了地宫的大致轮廓。根据探测资料，秦陵的地下宫殿呈现一种中间深、四周浅的漏斗形结构，四周有阶梯状的台阶层层向下，仿佛9层高塔逐级而下，直达中央主墓室。整个地宫规模庞大，仅主墓室空间就相当于一座宽广的大堂，东西长约80米，南北宽约50米，高约15米，大约是一座5层楼高建筑的体积。如果按地宫外围宫墙算，范围更是达到东西150米，南北125米，将近2万平方米，相当于5个足球场并排的面积。想象一下，地下埋藏着如此浩大的宫殿，而2000年来我们仅仅站在上方却未能一窥真容，这是多么令人神往的壮举。探测还发现地宫内部有环形回廊和多条甬道，结构复杂且严谨，仿佛一座地下迷宫。这些信息进一步印证，以古代盗墓贼的技术装备，想在不知不觉的情况下摸进这样的迷宫，无异于自投罗网。值得一提的是，在确认主体地宫暂时不能开启的情况下，考古学家选择了对陵园内部分陪葬坑进行发掘，以窥探秦陵隐秘的一角。一处名为 K9801 的大型陪葬坑浮出水面，它位于陵园外城范围内，
距离封土堆约200米，面积达13000平方米，是目前已知秦陵最大的陪葬坑。当考古人员打开它时，眼前仿佛出现了一座地下军械库，成千上万片石质的铠甲、甲片和盾牌，头盔整齐堆叠，数量之庞大令人瞠目。这就是传说中的石甲坑，里头存放的石甲片经推算至少可组装数百副坚固的石质铠甲。工匠把青石打磨钻孔，用扁铜丝串联每一片甲叶，制作出精美而实用的铠甲。据估计，要制成一副包含600片甲叶的石铠，需要工匠耗时近1年。由此可见秦始皇陵的工程量和投入之大。石甲坑的发现也侧面说明，秦陵的地宫里确实充斥着武备和奇珍，连士兵俑都身披盔甲，守卫在侧。更何况真正的主墓室中，那些陪葬的奇器珍宝肯定数量惊人。《汉书》记载秦始皇的棺椁，冶铜铺内，漆涂外，披以珠玉，饰以翡翠，说明光棺椁就用铜浇铸，并镶满珠玉，其华丽难以想象。如今种种迹象表明，这一切极可能原封不动地藏在地下，等待后世去解密。既然科学证明了秦陵藏有大量水银，人们不禁要问，2000多年前秦始皇是如何搜罗这么多水银的？原来，中国古人对水银的认识和利用由来已久。水银即汞，常以硫化汞形式存在。早在春秋时代，人们就懂得从朱砂中炼汞，把朱砂粉末加热，高温下硫化汞会分解出汞蒸气，再将蒸汽冷凝，就能收集到液态水银。战国时期，巴蜀地区出现了一位传奇的女实业家，被称为八寡妇卿。据《史记》记载，八寡妇卿凭借炼制水银致富，后来她将家产献给秦始皇，并承包为皇帝冶炼水银的任务，因而受到赏识。由此推测，秦始皇陵中的水银相当一部分应该来自巴蜀之地。八寡妇卿的工坊源源不断地把朱砂冶炼成汞，经水路陆路运往关中，最终倾注到骊山脚下的地宫中。当然，陵墓所需水银量如此庞大，光靠一人一家之力未必足够，秦帝国可能动用了多个产汞区的资源才能满足需求。有人粗略估算，若陵中真如10载布满江河湖海般的水银，分量或许以数十吨计，这几乎相当于现代中国1年的水银产量，十分惊人。虽然学界对确切数字仍有争议，但可以肯定的是，秦始皇倾举国之力收集炼制水银，就是要为自己营造一个长生不朽的世界。水银在古代有2大作用，一是防腐，二是防盗。水银具有抑菌、防止尸体腐烂的作用。秦始皇可能希望以水银护体，让自己的遗体千秋不坏，实现某种程度的不朽。同时，正如前文所说，水银也是阴毒的陷阱。漆黑密闭的地宫中，如果谁打开封层扰乱水银之海，滚滚汞气便会悄无声息地散发开来。盗墓者也许还未看清宝物，便已头晕目眩，步履蹒跚，最终倒闭在地宫深处。秦始皇生前苦求长生不老药，以致服食含汞丹药中毒身亡的说法广为流传，而在死后，他竟反其道而行，用大豪制的水银机关使他坟墓中的一切长久保存，并让妄图打扰的人付出生命代价，不能不说是一种讽刺的巧合。综合以上种种因素，我们终于明白了秦始皇陵1000年不到之谜，有天时，亦有人谋。一方面，始皇帝预见性地打造了史上最复杂严密的陵墓防御系统，从工程上杜绝了轻易被盗的可能。另一方面，历史际遇也使这座陵墓逃过了一次次浩劫，要么敌人半途而废，要么后人有所忌惮，导致它奇迹般未遭洗劫。当今我们站在封土之上，脚下埋藏的是可能整个东方文明最伟大的地下宝藏，万千陪葬俑列阵护卫，珍奇异宝堆积如山。秦始皇生前所有荣耀与野心都封存在那黑暗的宫殿里。可以说，秦陵是一部无字天书，也是人类历史留给现在与未来的一笔无价遗产。然而，正因为秦陵保存如此完好，摆在我们面前的反而是两难的抉择：要不要打开它？怎样去打开它？上世纪60年代末，我国发掘了明代万历皇帝的定陵，虽然出土了大量珍贵文物，
但由于当时技术条件有限，不少丝织品、木漆器一出土就迅速氧化腐朽，绚丽的服饰变成飞灰，甚至万历皇帝的遗骸也因保护不当而毁损。这场考古的遗憾教训深刻，史称定陵之痛。也因此，一份红头文件下达，要求原则上不主动发掘帝王陵墓，以免重蹈覆辙。秦始皇陵作为中国第一帝的墓葬，更被视为重中之重。专家们深知，地宫内可能有大量珍贵的壁画、文献、丝绸、木制品以及始皇帝的遗体。如果现在贸然开启，空气、光线和微生物的侵入，极可能让这些文物顷刻间灰飞烟灭。我们从兵马俑坑就得到教训，那些陶俑原本缤纷彩绘，但一出土，颜料遇空气不到几分钟就齐卷脱落，最终变成灰白色。试想，地宫中若有秦始皇的容貌画像或丝织龙袍，在今日技术下能否保全？答案恐怕不容乐观。此外，地宫中的高浓度水银也是一大隐患。哪怕现代人具备防毒面具和专业设备，一旦打开地宫，内部挥发的汞气还是可能对考古人员乃至周围环境造成威胁。如何在发掘同时控制汞污染、保护工人健康，都是尚未解决的课题。为了谨慎起见，科学家们正在研发各种非接触式的探测方法。除了前述的地质雷达、雾化探手段，近年还有人提出利用宇宙射线的秘密武器秒子射线透视。简单说，就是利用高能粒子穿透土层时的衰减情况来成像隐藏的结构。有研究团队已经在秦陵封土进行了模拟实验，初步证明可行。如果成功，也许不必发掘，就能拿到地宫3维影像，看看墓室格局和有无空间隔间，为将来保护性开启提供依据。现阶段，中国官方对于开棺发掘秦始皇陵仍持极为慎重的态度。我们这一代人或许无缘亲眼目睹地宫重现天日的壮观场景。有人戏言，秦始皇的防盗设计实在成功，连现代人都被他拦住了。这话不无道理，1000年之前他设下的陷阱和难题，至今仍让我们无法轻举妄动。秦始皇或许没能长生不老，但他的地下宫殿却得享了超乎寻常的长寿，至今完璧无瑕，与世隔绝。综上所述，秦始皇陵1000年未被盗掘的真正原因，可以说是历史与人力共同织就的奇迹。一方面，始皇帝以超前的防盗意识和强大的国力，建造了古今中外最坚不可摧的陵寝。地宫深埋地下，机关重重，奇毒环伺，几乎杜绝了一切盗窃可能。另一方面，历代统治者的禁令、盗墓贼的畏惧、技术条件的限制，又让这座陵墓逃过历史洪流中无数劫难，得以一路保存至今。当然，我们也要承认幸运女神的眷顾，假如秦二世时就有内奸泄露了陵墓入口，或是后世某个乱世权臣动用军队明挖，也许结局就不同了。但历史没有如果，事实上秦始皇陵做到了万古长存，秘不示人。站在今天的视角，我们庆幸这座瑰宝依然完好，同时也对它心存敬畏。秦始皇陵不仅仅是一座帝王墓葬，更是一座跨越时空的文化载体。它承载着秦帝国的荣光与野心，蕴藏着无数尚未解码的资讯，可能会改写我们对秦朝乃至中国古代文明的认知。它就如同沉睡的巨龙，静静溺伏在骊山下，等待着人类文明发展到足够成熟的那一天，再揭开它神秘的面纱。也许几十年后，也许几百年后，我们的后代终于能以最高的科技、水准和尊重，安全地打开秦陵的大门。一旦那一天到来，秦始皇陵将如时空胶囊般倾诉出尘封1000年的故事，让今人真正一窥2000年前那场盛极而衰的帝国梦。有人问，如果让秦始皇陵再沉睡10000年，它又会变成什么模样？谁也无法确切回答。也许地宫会因自然变化终有坍塌、渗水，珍宝渐渐朽坏，最终和黄土融为一体。也许它会一直稳固地存在，直到10000年后的未来人类或其他智慧生命发现，带着惊奇打开这扇通往远古的门。不论如何，秦始皇陵的不朽传奇将长久流传。它提醒着我们，人类对永生和财富的追求可以凝结成永恒的奇迹，同时也昭示着无论权势多大，如秦始皇般的人物终将随岁月长眠，但他留下的遗迹可以超越时空。
与后世对话千年。秦始皇陵，这座融合了帝王野心、古人工艺和神秘传说的地下宝库，至今静卧在地底守候着。千百年来，无人得见其真容，却又令无数人魂牵梦萦。当我们回顾它从建成到如今的历程，不禁感叹，防盗的巅峰莫过于此。秦始皇用他的远见、残酷和魄力，打造出史上最坚固的陵墓，让后世盗墓者望而却步。千年守护，万古长存，这正是秦始皇陵给我们呈现的震撼与智慧。在未来的岁月里，这座不朽陵寝终将揭开它最后的秘密，而那一天到来之时，人类将以最大的敬意与惊叹走进这位千古一帝的地下王国，亲眼见证历史长河中最伟大的财富与奥秘。让我们拭目以待，也祝愿这座沉睡的帝国明珠能被永续的守护与研究，为世人揭示更多文明的璀璨。秦始皇陵的传奇将继续书写下去。我们都听过大禹治水、夏朝建国的传说，但在中国西南有一个比夏朝传说还要魔幻的存在——三星堆古蜀文明。这个文明沉睡3000年，一醒惊天下，其神秘程度令考古学家也瞠目结舌。据说整个三星堆遗址区域目前只敢发掘不到 2%， 还有广袤的 98% 深藏地下不敢动。为什么考古队如此谨慎？难道地下埋藏着足以颠覆历史的秘密吗？有人打去，再挖下去，中华文明的起源都要改写了，神话可能要变成历史。三星堆谜团重重，古蜀文明为何会在毫无征兆中兴起，又神秘消失？那些出土文物上的奇异符号，难道是失落的文字吗？官方坚称没有发现文字，但民间却盛传已经找到了所谓三星堆文字，只是没有公布而已。甚至更大胆的猜想冒出，外星人造访上古超文明遗迹。今天就让我们来一次脑洞大开的探险，结合考古发现与各种阴谋论，一起破解三星堆之谜。时间回到约公元前1800年左右，当中原地区还在夏商王朝交替之际，在千里之外的四川盆地，一个独立而璀璨的文明正在悄然崛起。三星堆遗址位于四川广汉市的鸭子河畔，三座土堆如三星排列，因此得名。起初，人们对这片土地的古代历史所知甚少，直到1929年春天，一位农夫无意间在田里挖出了数百件精美的玉璧、玉琮，才揭开了古蜀文明的冰山一角。然而，真正轰动世界的发现要等到1986年，考古队在三星堆祭祀区连续发掘出2座堆满珍宝的祭祀坑，大量青铜面具、金杖、玉石器横空出世，一夜之间把三星堆推上了世界考古的聚光灯。三星堆文明的出现可谓突然，在此之前，学界普遍认为长江上游地区在商朝时期没有这么发达的青铜文明。然而三星堆的文物年代大约在商代中晚期，工艺之先进，造型之奇特，让人怀疑是不是一下子冒出个外挂文明。它和中原夏商文化迥然不同，中原青铜器常见礼鼎、青铜尊，装饰以饕餮纹等，而三星堆出土的青铜巨像、纵目面具、神树等在其他遗址前所未见，仿佛一夜之间，古蜀地区自己孵化出了一个独树一帜的文明。这种横空出世的感觉不仅让当代人惊讶，想必在当时周围地区的人看来也是匪夷所思。川西平原上突然矗立起城墙，高大的祭祀台，青铜巨人像在太阳下闪耀，古蜀人打造出了属于他们的魔幻王国。然而更令人困惑的是它的突然消失。考古证据显示，在某个时期，三星堆文明似乎终止了。在祭祀坑里，考古学家发现大量珍贵器物被有秩序地埋藏、掩埋，完整的青铜大立人、巨型面具被打碎后埋入坑中，玉璧玉章整齐折断。这不像是遭敌军洗劫，如果是战争，敌人不会兴师动众把财宝埋起来，而是会掠走或毁坏。相反，更像是古蜀人主动将神器埋藏，然后离开了这片圣地。到底发生了什么，让他们放弃了苦心经营的城池和无价之宝？主流的科学解释指向了自然灾难。有地质学者提出，
大约3000年前，该地区可能发生了一场特大地震。四川一带本就地震频发，传说周朝初年关中发生过周幽王拔山震的大地震，极有可能震波波及蜀地。考古地质调查也发现，三星堆附近河道的走向曾在那时期发生巨变，原本滋养三星堆文明的岷江水系改道了。设想一下，一场大地震引发山体滑坡，把河道堵塞改流，本来环绕城池的河流突然干涸，农田失去灌溉，城里缺水，或者反过来洪水肆虐，冲毁家园。古蜀人面对如此毁灭性的打击，只能选择迁徙他处。于是他们在仓促中举行了一场郑重的祭祀埋藏仪式，将祖先神像和贵重器物埋入土中，以祈求神灵保佑，或作为封存过去的标志，然后举足迁离。这样的场景不仅合理解释了祭祀坑宝物的来源，也解开了三星堆城址突然荒废之谜。那么古蜀人迁到哪里去了呢？历史的线索其实并未中断。在三星堆消失后不久，约公元前1000年前后，在离三星堆遗址不远的成都平原，又出现了一个繁盛的古蜀聚落——金沙遗址。金沙出土的太阳神鸟、金箔、玉石、器物和三星堆有明显一脉相承之处，年代也略晚于三星堆，这被认为是古蜀文明的延续。三星堆的居民迁徙到成都附近，建立了新都城。古蜀文明并没有灭亡，只是换了一个地方继续繁衍发展。直到公元前316年，秦国入蜀，古蜀国最终被纳入华夏版图，这才在历史记录中正式消失。但是三星堆本身作为古蜀文明最耀眼的阶段，却仿佛在人间蒸发了3000年，无人知晓其存在，一直到近代才重见天日，难怪让人感到那么神秘。当然，也有其他猜想试图解释三星堆的衰落。有人推测可能是内乱或外敌入侵导致城池被毁，但从目前遗迹看，并没有发现大规模战争的痕迹，也没有成片的尸骨或武器留存。相反，那些宝物埋藏的颇为慎重，显示出当时人们有条不紊地进行了祭祀和隐匿，而非仓皇逃命。也有人提到气候变迁因素，比如长期干旱或环境恶化，但最直接有力的证据还是河流改道说，一旦失去水源，一座城市几乎无法存续。值得一提的是，在巴蜀地区的神话传说中，确实有大洪水、山崩等故事流传。古蜀王杜宇传说因洪水而让位，自己化作杜鹃鸟啼血不止，似乎也隐隐印证了灾难与迁徙的记忆。所以综合来看，三星堆文明的突然消失，多半不是外星人把他们接走了，而是更可能源于一场天灾、地震、洪水这类现实原因，导致了城毁人散。一个高度发达的青铜文明却没有留下任何文字记录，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不可思议？毕竟文字一般被认为是文明的重要标志之一。我们熟知的古文明，如两河流域的楔形文字、古埃及的圣书字、殷商的甲骨文，都在物质文明发展到一定程度时诞生了自己的文字体系。然而，官方在所有三星堆考古报告和新闻中反复强调，截至目前，三星堆尚未发现成体系的文字，没有像甲骨文那样成篇的刻词，没有铜器铭文，更不像战国时有竹简一类的记录，这让三星堆平添了一份失落帝国的神秘色彩。难道古蜀人真的是没有文字的文明吗？其实，说完全没有任何文字痕迹也不精确。在三星堆出土的大量陶器、玉器、金器上，考古人员发现了一些零星刻画的符号，这些符号数量不多，而且往往一件器物只有一个符号，形状各异，分布零散。官方将其称作巴蜀土语，或称刻画符号。什么意思呢？巴蜀土语指的是在四川盆地及周边出土文物上发现的一系列神秘图形符号，范围不止三星堆，还包括战国时期巴国、蜀国的遗物。例如，在一些战国时期的巴蜀印章上就铸有奇怪的花纹符号，而不是常见的汉字，至今无法破解。而三星堆时期的这批符号可以看作是巴蜀土语中最早的一部分。据报道，早年间在三星堆官方只承认发现了10来个不同符号，大多分布在陶片上，
形状包括人形、鸟兽形、几何图案等等。有趣的是，这些符号乍一看不像汉字，反而有点像古埃及象形文字或者图画。比如那根著名的黄金权杖上就刻着2只背对背的鸟和鱼，以及一个头戴奇特羽冠的人面形象，彼此组合成一组图案。如此独特的符号，让人不禁猜想，这会不会就是古蜀人自己的文字雏形呢？学者们对此展开了热烈讨论。有一些人乐观解读，或许三星堆的符号正是他们的文字，只不过尚未破译。例如，有民间研究者声称，那根黄金权杖上的符号其实可以读作鱼福王，意思是古蜀传说中的王族称号。如果真如此，那权杖上的图案就成了一段记载王者权威的铭文了。不过，大多数专家持谨慎态度。根据文字学的定义，一套成熟文字系统需要稳定的形体、确定的含义，并能够连贯组合表达语言。而三星堆的符号虽然在不同器物上反复出现，形状相对固定，但没有出现过2个以上符号连绵组成一句话的情况。每个符号似乎都是独立存在。另外，我们也无法确定每个符号具体代表什么意思，目前看不出明显的含义，仿佛天书一般难懂，缺乏上下文组合，更没有发现类似纸张、竹简那样承载长篇文字的载体。所以主流观点倾向于认为，三星堆的符号尚不足以称为文字，它们或许代表着部族标志、宗教图腾、礼仪记号，类似吉祥符或族徽，而不是用来记录语言的文字。值得一提的是，古代文献对古蜀文明是否有文字也有矛盾的记载。西汉时期的一部古籍《蜀王本纪》说古蜀族不晓文字，未有礼乐，把蜀人描述的没文化。可几百年后，东晋长渠编撰的《华阳国志》却记载蜀人多斑彩文章，意思是蜀地使用色彩斑斓的文字或图示，暗示古蜀人不但有文字，还很华美丰富。2种说法截然相反，让后人莫衷一是。会不会其实在不同时期，古蜀文明经历了从没有文字到开始使用符号记录的转变？有观点推测，三星堆时期正处于文字发展的过渡阶段，古蜀先民开始在器物上刻画符号以传达意义，但他们还没来得及发展出成熟的文字体系，文明就遭逢巨变而中断了。因此，三星堆的符号像是6、7个月的胎儿，介于图画和文字之间。如果给他们更多时间，也许古蜀文字本可以蔚为大观，但是历史没有给予这个机会。当然，也不排除另一种可能，古蜀文明其实有文字，只是我们尚未找到明确的证据。毕竟，三星堆的考古还在初期阶段，也许将来某天的一铲子下去，就会冒出一块刻满符号的石碑或竹简，那可就石破天惊了。而且古蜀人若真有书写活动，他们很可能使用易腐的材料来记录日常事务，时间一长，早已化为灰土。正如我们今天在埃及金字塔里能看到法老刻在石头上的铭文，但看不到他们写在沙草纸上的日记一样。道理相通，我们现在所见的三星堆符号只是冰山一角，很难据此断言古蜀人到底识不识字。然而，正是这种扑朔迷离，给人无限想象空间，那些怪异符号会不会就是失落的文字，等待着某位解码人去破译，让沉睡3000年的古老声音再次响起呢？三星堆到底有没有文字？官方一口咬定没有发现，可坊间的传闻却层出不穷，甚至衍生出所谓官方未公布的三星堆文字这一传说。据说，其实考古队早就找到了古蜀文字的实物，只是因为某些原因没有向公众公布。这听起来颇像阴谋论，但也并非空穴来风。毕竟，自从三星堆惊世发现以来，人们就难以相信如此高超的文明会没有文字。不少研究者和爱好者私下里四处寻找蛛丝马迹，而一些早年流失民间的三星堆文物，更是成了传言滋生的温床。还记得1929年那位无意间挖出玉器的农夫吗？据说他们家族和乡邻在那段时间陆续发现并变卖了不少三星堆玉璧、玉琮等宝物。在正式考古发掘之前的几十年间，相当数量的三星堆文物其实已经流散到古玩市场和私人收藏中。
民间收藏家们手上握有一些来路不明的古蜀遗珍，里面会不会藏着带字的东西？有一位四川成都的收藏家，据称经过10多年的努力，收集了2000多件三星堆相关玉器、青铜器碎片，从中辨认出上千个可能是古蜀文字的符号。这听起来很惊人，也很难证实。但其中流传最广的一个故事，值得我们细细品味，那就是三星堆龙形玉印章的传说。相传这位收藏家拥有一枚巨大的龙形印章，通体用青玉雕成，高约50厘米，印章上方盘踞着一条雕工精美的巨龙，龙身蜿蜒，双目圆睁，长有一对大耳朵，嘴巴张开如仰天长啸，气势非凡。传闻说，这方玉印是古蜀人为了纪念大禹治水而制作的礼器。然而，更吸引人的是印章的底部，在玉玺的印面上赫然刻着4个奇怪的文字。这4个字不是甲骨文，不是金文，看起来弯弯曲曲，头大尾细，形似小蝌蚪，与传说中的蝌蚪文十分相似。所谓蝌蚪文，指的其实是一种传说中上古时期的文字样式，因字形像蝌蚪而得名。在正史中并无定论，但民间常用来泛指非常古老且难识的文字。4个蝌蚪状符号刻在玉印上，仿佛等待后人解码的天书。这就是人们口中的三星堆文字吗？据说有专家看到这枚印章，初步推测那4字可能是祝祷语，意思类似老天保佑。如果真是如此，说明古蜀人会用文字来祈福哦。更神奇的是，另一位研究者居然借助古遗文对这4个蝌蚪文进行比对，声称解读出了它们的含义，竟是鹰眼守家。这意思就有点酷了，直译就是鹰之眼守护家园，听上去像是一种部落祈愿，请鹰眼守护本族的疆土。而鹰在古蜀文化中可能大有文章，有学者猜想，蜀国传说中的图腾之一就是鹰。这么一联想，彝族又被认为与古蜀有渊源，难不成古蜀文明的文字真和现今彝族文字有传承关系？如果这一切成立，岂不是意味着三星堆已经找到了破解文字之谜的钥匙？但冷静下来想，以上关于龙印章和4字天书的故事，目前依然停留在坊间传闻的阶段。首先，那枚神奇的玉玺并非出自正式考古发掘，它的真伪和确切来源无从考证。也许真是三星堆遗物，也不排除是后人仿造的异想产物。官方考古界对此保持沉默，或许是不愿给未经证实的文物背书。其次，即便这印章是真的，其刻文也需要更严谨的学术解读。老天保佑也好，鹰眼守家也罢，目前都只是少数人的猜想，还称不上铁证。官方之所以迟迟不公布所谓文字，很大的可能是因为缺乏经得起推敲的证据。在考古学上，孤证不立，仅凭零散的几个符号，无法构建一个完整的文字体系，也不足以公布惊世发现。再加上，如果宣称发现了文字，势必要面临全世界学者的质疑和破译挑战。在没有充分把握前，专家宁可稳妥一点。还有一种说法是，官方有所保留是为了避免舆论失控。毕竟，一旦宣布三星堆有文字，而且万一还不是汉字体系的，那可真是轰动眼球的大新闻。有人担心，这会引发关于中华文明多元起源的争论，甚至被别有用心者利用来否定某些传统史观。所以，与其让不确定的信息引发混乱，不如谨慎地先说没有发现文字，等将来真的挖出一块有明显文字的石碑时，再给世人一个惊喜也不迟。当然，这些都是推测。也许事实很朴素，三星堆目前确实没有挖到任何能识别的文字痕迹，一切还是我们想多了。无论如何，三星堆文字之谜继续吊着大家的胃口。随着未来更多遗址的发掘，也许我们终究能揭开这层面纱。也许下一块出土的陶片上就刻着关键的几个符号，串起古蜀语言的线索。又或许直到挖掘完毕，我们也只能找到几张不完整的字母表。在真相大白之前，种种猜测仍会流传，而官方和民间关于三星堆文字的拉锯战也成了这桩考古悬案的一部分。正因为三星堆有太多未解之谜，一些脑洞大开的理论便应运而生。其中最吸引眼球的，莫过于将三星堆
与外星文明挂钩的猜想。第一次看到三星堆那些青铜人像和面具的人，恐怕很难不联想到科幻电影里的外星人形象。高大的青铜立人，双手捧着奇异器物，脸型狭长，巨大的青铜面具有夸张突出的双眼，耳朵像天线一样伸展，有的还戴着金面罩，活脱脱像个戴面具的异星来客。这种风格在中原商周文化中绝对找不到参照，倒像是另一个星球的艺术展品。于是有人认真地提出，会不会三星堆人本身就是外星人的后代或信徒，或者他们曾受到外星智慧的造访和指导，才创造出如此神秘莫测的器物。甚至更大胆的想法，三星堆遗址其实是外星人留在地球上的一座基地，他们完成任务后离开地球，留下这些器物让后世人类瞠目结舌。听起来很疯狂，但支持者不少。毕竟当一个文明与周围脉络格格不入，又缺乏文字线索时，外来因素成了某些人眼中最简单的解释。而在流行文化中，埃及金字塔、玛雅文明动不动就被拿来和外星人挂钩。相比之下，三星堆的神秘指数不遑多让，把它说成是外星文明遗址，也就见怪不怪了。除了外星人论，还有些人倾向于上古超文明的猜想，他们认为古蜀文明可能是某个史前高度文明的一支分支，甚至和传说中的亚特兰蒂斯木文明相提并论。这种观点觉得，三星堆的先民可能不是本地土生土长的，而是来自远方某个高度发达文明的移民后裔，他们带来了先进的技术和独特的信仰，在蜀地扎根发展。然而由于种种原因，这个文明最终衰落隐没，就像亚特兰蒂斯沉入海底一般，只剩下遗物告诉我们他们曾经来过。支持这种说法的人喜欢寻找三星堆与其他古文明之间的相似点，比如青铜树是否象征着世界神树，与西方的生命树神话遥相呼应，又比如那些人面像是否有点像奥尔梅克巨石人头或者复活节岛石像，甚至连出土的海贝、象牙等物品也被用来证明三星堆和南亚、东南亚有早期丝绸之路贸易往来，说不定古蜀人真与远方文明有交流呢。还有一些猜测从神话传说中寻找灵感，毕竟蜀地本就是一片传奇之地，历史上关于古蜀王的记载就充满了神异色彩。比如蜀国的创始者传说是蚕丛，据说长着虫一样突出的双眼，这跟三星堆那些秃木面具形象何其相似。难道三星堆的青铜面具就是在刻画传说中的蚕丛王？再如另一位蜀王鱼凫，名字意为鱼鹰，某些三星堆文物上偏偏就刻画了鱼和鸟的符号，仿佛在对应鱼凫的图腾。还有那棵造型诡谲的青铜神树，枝干盘旋上升，树上栖息着神鸟与龙，让人想到中国神话中的扶桑神树或西王母的仙境神木。会不会古蜀人真掌握着某种沟通天地的神秘仪式？他们借由这神树与天神对话。从这个角度出发，一些人猜想三星堆文明的消失不是因为灾难，而是因为完成了某种祭祀大典后羽化登仙。换言之，他们的祭司通过巫术打开了通往天界的大门，整个部族的人升天而去，或者融入了另一个次元，因此人世间只留下空城和埋葬的祭品，像极了一出人间蒸发的神话剧。这听起来颇有几分玄幻小说的味道，但三星堆那超现实的艺术风格确实容易让人往灵异神怪的方向联想。古蜀人或许有着一套和中原截然不同的宗教祭祀体系，他们崇拜太阳、自然和祖先，用奇特的礼器与神灵交流，在我们看来接近魔法的范畴。再来说说古代科技的猜想，有些朋友可能不信邪，外星也好，神仙也罢，都太虚无缥缈，他们更愿意相信三星堆是人类文明的一部分，只不过技术路线另辟蹊径，甚至在某些方面超前于同时代。我们今天看到三星堆文物的工艺水准确实令人叹服，那高达 2.6 米的青铜大立人像是如何铸来的？要知道中国商代时期，一般青铜容器都不过几十厘米高，突然冒出这么巨大的立像，得有多高超的铸造工艺？三星堆的青铜器采用了泥范铸造的技术，而且可能是分体铸造后焊接，这在当时绝对是领先的工艺。另外，
三星堆还出土了含金量极高的金面具和金杖碎片，那张金面具残片重达半斤，纯度高达 80% 以上。古人怎么冶炼提纯这么多黄金，也是个谜。一些阴谋论者据此发挥，会不会古蜀人掌握了某种失传的冶金秘术，甚至可能知道电化学、镀金之类的黑科技？更狂野的想法，比如他们是不是发明了简易的电炉或发电装置？虽然完全没有实证，但丰富的想象让三星堆更添科幻色彩。还有人检视那些青铜器的细节，试图找出类似机械加工的痕迹，幻想古蜀是不是出现过工业萌芽。当然，目前看来，三星堆的工艺水准再高明，也还是在当时人类技术范畴内，只是以前我们低估了那片土地上的匠人们。而那棵青铜神树也并非什么天线装置，大概率是神话题材的艺术品。不过如此丰富的脑补，倒是体现了大家对三星堆着迷的程度。当现实文明难以解释时，就让想象力来补全。无论多离奇的理论，只要三星堆一天不把所有问题解答清楚，就一天不会消失。综上，各种非主流猜想将三星堆描绘成一个超脱于常规文明的存在，要么来自天外，要么蕴含神力，要么技术爆表。这些理论有的纯属娱乐，有的夹杂着对未知的向往。尽管科学证据目前并不支持它们，但它们满足了公众对神秘事物的想象，也从侧面反映出三星堆的魅力。它所留下的信息太有限，空白太多，于是人们不自觉用传奇将其填满。在阴谋论和传说的点缀下，三星堆已经不仅仅是一个考古遗址，更成了一个任人驰骋想象的文化现象。面对三星堆这样兼具诱惑与神秘的文明，我们既要有天马行空的想象力，也要有脚踏实地的求真心。考古学的发现为我们勾勒出古蜀文明的基本轮廓，它确实是一个本土发展起来的青铜时代文明，拥有自己的城市、手工业和宗教体系。它在巅峰时期创造了极具辨识度的艺术风格，并对周边地区产生了影响。它的消失大体可以用环境变迁和迁徙来解释，而非神秘蒸发。它可能尚未发展出成熟文字，但不代表没有交流思想的方式。或许通过口传、图腾符号来传承知识。考古给出的这些答案，也许没有外星人故事那样爽爆，但胜有依有据。我们可以相当确信，三星堆人不是外星人，他们就是当时生活在西南的古代先民，和我们人类有着直接的文化血脉关系。然而，阴谋论和传奇之所以层出不穷，正是因为科学解答并未覆盖所有疑问。三星堆还有许多未解开的谜团，那些象征意味浓厚的青铜器到底代表什么信仰？古蜀人的语言属于哪个语系？和今日哪些民族有渊源？三星堆的工匠们是否受过外来文化的启发？为何技艺如此独特？这些问题暂时定论。在缺乏书面记录的情况下，我们只能依赖遗物去推想，免不了见仁见智。阴谋论在某种程度上填补了未知，以大胆的假设提供暂时的答案，虽然大多经不起事实检验，但他们让更多人关注并讨论三星堆，激发出更广泛的兴趣。这未尝不是件好事，毕竟比起对一个伟大文明的漠然无知，人们乐意去幻想它、探索它，说明三星堆的价值正被认知和重视。未来的某一天，随着更多考古发掘和研究进展，我们也许能真正缩小现实与传说之间的鸿沟。例如，新一轮的三星堆遗址发掘已经在进行中，相信随着研究深入，我们会更深入地了解古蜀人的生活。同时，在周边地区甚至更远的地方，也许还有相关文明的遗迹等待被发现，拼成更完整的历史版图。也许哪一次考古发布会上，专家就会突然展出一块刻满符号的石板，微笑着宣布古蜀文字找到了。到那时，所谓官方隐瞒也就不攻自破，阴谋论自然烟消云散。而如果一直没有明确的文字出土，那也无妨，因为三星堆的伟大不因有无文字而减色，它已经用实物向世人证明了古蜀文明的高度发展。在真相揭晓之前，我们不妨怀抱一颗好奇与敬畏之心，既不要因官方未发现文字就妄下结论说古蜀人没开化，
也不要因为几个奇异传说就笃信外星说而否定了古人的智慧。理性与想象其实是我们认识三星堆这样的远古文明所不可或缺的两面。理性让我们追随证据，想象则让我们体验探索未知的乐趣。试想，在三星堆那辽阔的遗址下，也许正静静躺着更多惊喜。某处宫殿遗迹里，一壁残垣上会有神秘壁画，某个亡灵墓坑中珍藏着象征王权的预测，甚至可能有一卷先民的手札，记录了他们目睹灾变迁徙的经过，也可能什么都没有，一切尽付黄土。但无论如何，三星堆带给我们最大的财富，其实正是这份无尽的想象力。它提醒着我们，历史并非仅有教科书里那一条线，世界的某个角落随时可能冒出颠覆认知的发现。而在新的证据出土之前，我们所能做的就是以开放的心态去吸收现有的研究成果，同时容许那些大胆假说的存在，让脑洞和科学碰撞，激发出更多求知的热情。总而言之，三星堆之谜是一场未完待续的探险。我们已经揭开了部分面纱，看到了古蜀先民奇绝的创造力，但仍有大片真相隐没在黑暗中，等着后人去挖掘。也许若干年后，教科书将写上古蜀文字的样本，或者记载下一场破解千年谜团的故事。到那时，我们回头再看今日这些关于外星人和阴谋的揣测，可能会会心一笑。原来真相既没有那么悬，也没有让人失望，它只是静静地尘封在土里，等待时间的钥匙。无论结果如何，可以肯定的是，三星堆给我们带来的惊奇还远远没有结束。下次当有人问起堆是不是比夏朝还神秘，你大可以神秘一笑，回答绝对有过之而无不及，而且故事还在继续呢。浩瀚的大西洋上有一片令人生畏的神秘海域，名为百慕大三角，也被称作魔鬼三角。几十年来，无数船只、飞机在这里诡异消失，这个地带仿佛暗藏着吞噬一切的魔力。百慕大三角真的如传说中那样可怕吗？今天我们将通过几个著名事件的回顾，抽丝剥茧，揭秘隐藏在其背后的真相。事实上，关于百慕大三角的离奇传闻可以追溯到数百年前。相传1492年，航海家哥伦布途经此海域时，就在航海日志中记载了罗盘异常和海上奇光等现象。这或许是百慕大三角最早的神秘记录。1945年12月5日傍晚，佛罗里达州上空被夕阳染成橙红色，在海军航空基地的跑道上，5架暗绿色的复仇者鱼雷轰炸机依次升空，轰鸣声划破长空。谁也没想到，这支第19飞行队的例行训练任务却成为航空史上最离奇的谜团之一。这5架军机按照计划应该飞往东面的海域进行轰炸练习，然后转向北，再折返基地。然而，当他们进入百慕大三角区域后，接下来发生的事情令所有人脊背发凉。我不知道我们在哪里。无线电通话中传出领航员焦急而沙哑的声音。我们在最后一次转向后，似乎迷失了方向，罗盘也完全失灵了。基地塔台的指挥官一时间愣住了，怎么会同时所有飞机的罗盘都坏掉？更糟糕的是，夜幕开始降临，茫茫大海上空已分不清东南西北，通信断断续续，第19飞行队的方位变得扑朔迷离。塔台人员竭力通过无线电指引他们朝着夕阳余晖的西方返航，但耳畔的电波中只剩下一片嘈杂，其中夹杂着飞行员绝望的喊声：我们找不到西边了，一切都不对劲，连大海看起来都和预想的不一样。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燃料也在一点一点耗尽。雷达屏幕上5架复仇者轰炸机的光点闪烁不定，最终在傍晚后的黑暗中神秘消失。基地陷入紧张氛围，指挥官立即派出1架 PBM 水上救援飞机连夜前往搜索。这是一架大型的马丁 PBM 水上飞机，满载燃油，准备执行通宵的海上搜索任务。然而，离开基地不久后，救援机的无线电联也突然中断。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附近一艘轮船的船员报告称，他们远远看见天空中有一道耀眼的火光划过，似乎是一架飞机在空中爆炸。救援飞机和第19飞行队一样，再也没有返航。
仿佛一同被大洋深处的某种神秘力量吞噬了。随后，美军展开了大规模的海空搜索行动，广袤的海面被划分成网格一一排查。然而，无论是救生艇、油污还是任何碎片，搜救队都一无所获。几天后，搜寻无果宣告结束。第19飞行队仿佛从未存在过一般。这起离奇事件很快传遍全美，5架军机、14名飞行员，外加1架救援机的13名机组人员，就这样在天气良好的白天和夜晚相继失踪，没有发出清晰的求救信号，也没有留下任何残骸漂浮物。报纸用上了魔鬼三角、空中幽灵这样的字眼来形容这片神秘海域。第19飞行队的离奇失踪成为百慕大三角神秘现象的开端，引发了无数人的恐惧与好奇。事情真的如此诡异不可解吗？到底是什么让经验丰富的飞行员们集体迷航，甚至连罗盘都统统失灵？难道真有超自然力量在百慕大三角兴风作浪？为了寻找答案，我们首先要从一个关键现象说起，也就是罗盘失灵之谜。罗盘失灵只是谜团的一部分，百慕大三角并未就此偃旗息鼓。接下来发生的几起神秘事件更让人怀疑这片区域似乎张开了嗜血之口。自古以来，罗盘是航海和航空中最基本的导航工具。然而在百慕大三角，罗盘似乎格外调皮，飞行员们经常报告指针会疯狂旋转或指错方向。第19飞行队失踪过程中，就出现了罗盘集体失灵的诡异场景。这背后其实涉及地球上2个北极的较量，也就是此北极和真北极。我们平常所说的北方有2个概念，一个是地图上的北方，即地球自转轴指向的地理北极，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真北极；另一个是罗盘指针所指的方向，指向地球磁场的北极，即此北极。真北极和此北极并不在同一个地点，两者之间往往存在一个夹角，这就是磁偏角。航海者和飞行员在不同区域航行时，需要根据当地的磁偏角修正罗盘读数。例如，在某些地区，罗盘可能偏东几度，在另一些地方则偏西几度。如果忽略了这个差异，按照未修正的罗盘航行，就可能越偏越远。百慕大三角地区正是地磁异常较显著的区域之一。20世纪中叶，一条穿过百慕大三角的无磁偏线，也就是所谓的磁异常线，曾经存在。在这条线上，此北极和地理北极恰好重合，罗盘指向无需校正，看似方便，却暗藏风险。飞行员如果习惯在别处根据磁偏角调整航向，来到这里反而可能因为过度修正而产生误差，而且这条线的位置会随着时间漂移。经验不足的领航员更容易被搞得晕头转向。1945年前后，该区域磁偏角状况复杂，或许正是第19飞行队迷失方向的原因之一。此外，百慕大三角海域的地质构造也可能对罗盘造成影响。海底蕴藏着大量玄武岩，玄武岩中富含磁铁矿，这种带有天然磁性的矿物会扰乱附近的地磁场。想象一下，当飞机飞过某片富含磁矿的海域时，仪表上的罗盘忽然受干扰偏转，飞行员可能一时难以分辨正确方向。如果再碰上天气变化，连太阳和星星都无法用来校准方向，那么迷航的风险就大大增加了。难怪人们将百慕大三角称为能让指南针发疯的飞行员梦。当然，现代的飞机和船只配备了 GPS 等先进导航仪器，罗盘不再是唯一的依靠。但在上世纪中叶，这种磁场陷阱无疑令众多航行者防不胜防。神秘的罗盘失灵现象只是谜团的一部分，百慕大三角的诡异还在继续上演。时针拨向第19飞行队失踪2年后，1948年冬天，一架名为星虎号的英国客机正横跨大西洋的夜空。星虎号是一架4引擎的都铎式客机，从欧洲飞往新大陆的航程既漫长又艰巨。该机于1948年1月30日凌晨从亚速尔群岛的机场起飞，目标是横跨北大西洋，抵达百慕大。机上载有6名机组人员和25名乘客，大家满怀着对百慕大美景和新世界的期待。机舱内寒气袭人，乘客们不得不裹紧毛毯取暖，机组人员则一边与寒冷搏斗，一边紧盯仪表。机长布莱恩·麦克米兰上校
是经验丰富的皇家空军老兵，他小心翼翼地将飞机保持在约2000英低空飞行。据说，由于机舱供暖设备故障，他们不得不降低高度，以利用较温暖的低空气流低空飞行。虽然让乘客稍微暖和一些，却也伴随着更大的风险。这意味着空气密度更高，油耗更大，同时更接近海面的天气变化莫测。一旦有风浪涌起，飞机首当其冲。尽管困难重重，星虎号还是按计划在无线电中定期报告着位置和高度，一切似乎平安无事。接近百慕大时，麦克米兰机长报告预计将在翌日凌晨5点抵达。然而，这竟成了星虎号最后一次通信。黎明时分，百慕大的机场塔台始终没有等到星虎号的降落，无线电呼叫毫无回应，雷达屏幕上也不见任何踪迹。就这样，在穿越漫漫长夜的过程中，这架银色巨鸟无声无息地蒸发了。英国和美国随后派出飞机和舰艇，沿着星虎号可能的航线连续多日搜寻，但浩瀚的大洋无言地吞噬了一切线索，没有任何求救信号，也没有发现哪怕一片残骸或一丝游迹。星虎号连同机上31人就这样消失在百慕大三角的黑夜中。星虎号客机的不归夜让百慕大三角骇人的名声进一步坐实，媒体纷纷渲染起各种离奇的猜测。难道天空中有一个看不见的黑洞将飞机吞噬殆尽？人们不由得想起2年前神秘失踪的第19飞行队，一时间各种恐怖传闻甚嚣尘上。然而，就在星虎号失踪的同一年年底，百慕大三角再度传出骇人噩耗。这一次出事的是一架美制 DC-3 型客机。这架双引擎螺旋桨飞机于1948年12月28日晚从波多黎各的圣胡安机场起飞，计划飞往美国佛罗里达州的迈阿密。机上载有3名机组人员和29名乘客，旅客们期待着新年假期能与亲人团聚，全然不知危险正在逼近他们。出发前，地勤人员就发现这架老旧客机的电池电量不足，但机长认为航程不长，天气良好，坚持如期起飞，将这个隐患暂时搁置。当晚天气晴朗，星光点点，浩瀚的大西洋似乎格外温顺。DC-3 客机在夜色中平稳飞行，机长罗伯特·林奎斯特按照巡航高度一路前行。飞行原本顺利，得让人几乎昏昏欲睡。然而，就在抵达目的地前不久，意外发生了。接近午夜时分，迈阿密机场的无线电接收到 DC-3 机组的呼叫。林奎斯特机长通过无线电紧张的报告，他们距离迈阿密大约还有50英里，请求地面引导降落。塔台立刻答复准备引导，并询问飞机方位。然而，回应电波迟迟没有再传来，仿佛就在按下发话键的瞬间，这架客机便被从天空中抹去了。后续的搜索行动令人震惊的一无所获。尽管根据最后联系的位置推测，失踪地点应当距佛罗里达海岸不远，但无论是海面还是海岸线，都没有发现任何飞机碎片或油污痕迹。更诡异的是，起飞前这架 DC-3 客机已经被发现存在电气系统故障，电池可能电量不足，但由于天气状况绝佳且飞行距离不长，机长抱着侥幸心理起飞了。这一决定或为悲剧埋下了伏笔，这是因为电力不足可能导致无线电和导航仪器失灵，而如果机组人员在漆黑的夜空中失去了方向感，后果不堪设想。种种线索暗示，这架客机极可能因导航偏差而偏离了航线，最后燃油耗尽坠入大海。然而，在没有任何残骸的情况下，一切也只能停留在推测。DC-3 客机的离奇失踪再次印证了百慕大三角仿佛存在死亡魔咒，令公众对这片海域更增添了几分恐惧。接二连三的离奇失踪事件让人不禁怀疑，百慕大三角难道真是一片被诅咒的绝命地带？各种惊人的理论纷纷出炉，从外星人绑架、时空裂缝到失落的亚特兰蒂斯能量场，无奇不有。20世纪60年代开始，一些畅销书和杂志文章大肆渲染这些神秘失踪，使百慕大三角之名广为人知。神秘作家曾经喜欢罗列一长串在此区域失踪的名单，但后来有人逐一核查，却发现许多事故根本不是无迹可寻，要么当时有强烈风暴这一关键因素被有意忽略不提。
要么事后明明找到了残骸，却没被大肆报道，甚至有些船只失踪的地点根本不在百慕大三角范围内。经过严谨求证后，不少骇人听闻的传说都现出了原形。由此可见，当我们用理性的光照进传说，往往会发现其实并没有什么魔鬼在暗中张牙舞爪。经过多年的调查研究，科学家们发现百慕大三角的魔力其实源自多种可以解释的因素。当这些因素碰撞在一起时，就酿成了看似超自然的悲剧。首先，前文提到的磁场异常是一个重要因素。百慕大三角附近的地球磁场比较特殊，此北极位置偏移明显，对导航仪器的影响很大。罗盘在这里变得不太可靠，稍有不慎就会引导航行者偏离正确航向。第19飞行队极可能正是因为磁场干扰叠加，人为判断失误，误判了自身位置，越飞越远，最终迷失在茫茫大海。同样， DC-3 客机在夜间，如果仪表受磁场影响，又缺乏备用电源，飞错方向也不足为奇。当导航设备被干扰，甚至完全失灵，人类仰赖科技的双眼就蒙上了迷雾，悲剧由此埋下伏笔。其次，恶劣天气是百慕大三角事故频繁的另一元凶。这片区域位于热带海域，气候多变，经常有突如其来的风暴、飓风乃至龙卷风出没。一场小型热带风暴即可令飞机剧烈颠簸，仪表失准，让船只偏离航线甚至倾覆。例如，许多百慕大三角失事报告中都提到了突然袭来的黑色暴风雨或诡异的低云。狂风巨浪能吞噬无线电信号，暴雨雷电会干扰电子设备。如果不幸航行其中，哪怕经验丰富的机长和船长，也可能因为视野不良、仪表故障而手足无措。星虎号事件就有推测认为，当晚该机遭遇了高空急流和低压气流混合产生的剧烈乱流，飞机可能因此受损或偏离航道。飓风季节更不用说，一旦闯入飓风的怀抱，结局几乎是九死一生。再次不可忽视的是人为因素与导航错误。人类并非完美无缺，在压力和突发状况下难免犯错。百慕大三角航路繁忙，是美洲与欧洲、加勒比之间的交通要道，大量飞机船只穿梭其中，也意味着更多出错的机会。最典型的例子莫过于第19飞行队，领队泰勒上尉据传对新航线不熟悉，他错误判断了自己的方位，将佛罗里达的岛屿误认成了巴哈马群岛，从而做出错误指示，导致整队飞机越飞越远。再加上队员大多还是训练中的新手飞行员，缺乏经验，当领队判断失误时，他们没能及时纠正，结果就是人为错误叠加导航仪故障，酿成大祸。DC-3 客机在起飞前对电气故障的疏忽，同样是人为疏漏埋下的隐患。可见，有时并非大自然有多神秘，而是我们自身的判断失误，让情况变得无法挽回。除了以上主要原因，环境因素也让事故的后果更加严重。百慕大三角处在北大西洋暖流，也就是著名的墨西哥湾流的流经区域。这股强劲的洋流如同一条湍急的河流，在海面下奔腾。飞机或船只一旦坠入其中，残骸会被迅速卷走并四处漂流。有时搜救人员赶到事发海域时，只见波涛汹涌，却遍寻不获任何碎片。这种残骸难寻的情况，无疑加深了事件的神秘色彩。此外，这一地区的海底地形复杂多变，拥有世界上最深的海沟之一，即波多黎各海沟，以及无数海底洞穴和山脉。飞机或船只如果沉入了这些深不见底的海沟洞穴中，打捞难度极大，纵使以现代技术也束手无策。更何况在半个多世纪前，当触目惊心的人间蒸发其实只是残骸，永远沉眠于深海，再精明的调查者也无能为力，自然就给传说留下了滋生的空间。还有一些科学假说，听起来近乎科幻，却提供了可能的解释。例如，海底甲烷气体释放理论认为，百慕大三角海域的海床下储藏着大量天然气水合物，也就是一种固态甲烷。当海底地质活动使甲烷突然大量释放时，海水密度会骤然降低，浮力大减，船只可能像失去支撑一样瞬间下沉。而大量甲烷气体溢出水面后，遇到飞机发动机的高温，还有可能引发爆炸。这一假说或许能解释某些船只、飞机毫无征兆的瞬间失踪。不过，目前尚无直接证据表明，
百慕大三角发生过如此剧烈的甲烷喷发，这更多只是科学上合理但未被证实的推测。异常巨浪也是经常被提及的现象。开阔大洋上，有时会凭空出现高达数十米的巨浪，像从海底陡然升起的水墙，将航行途中的船只瞬间吞没。这种现象过去被视为水手的夸张传说，如今卫星观测和实验研究证明，在特定气象条件下，巨浪的确存在。如果百慕大三角恰好是巨浪易发的区域之一，那么一艘船只消失的无影无踪也就不足为奇了。只要被巨浪拍碎卷入深海，很难留下可供发现的痕迹。综上所述，百慕大三角的可怕名声其实是多种自然因素和人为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当磁场、天气、导航失误、洋流等等因素碰撞在一起，再不幸撞上人为的疏忽，便酿成了让人匪夷所思的灾难。并没有什么超自然诅咒在其中作祟，真正左右这些事件的是那些我们其实早已熟知，却往往被低估的自然威力和人类自身的局限。随着科学的进步，百慕大三角的神秘面纱正在被一层层揭开。现代的研究和统计显示，这一区域的失事率并不比全球其他繁忙航道更高。美国海岸警卫队也曾公开指出，他们在调查百慕大三角的事故时，并未发现任何超自然迹象。许多保险机构的理赔数据表明，百慕大三角并不比其他海域更危险，因此船只航行此处并没有额外的保险费用。换句话说，这片死亡三角更多是因为媒体和大众的渲染才蒙上了神秘色彩。神秘传奇固然引人入胜，但理性的声音让我们看到了真相。有人逐一核查过所谓百慕大三角的失踪清单，结果发现其中很多事件并非无迹可寻，有的恰逢恶劣天气却被神秘论者选择性忽略，有的后来找到了沉船残骸却没引起关注，甚至还有些失踪船只的事故地点根本不在百慕大三角范围。当这些事实浮出水面，我们才发现笼罩百慕大三角的神秘光环已经脱大半。它并非什么吞噬生命的超自然黑洞，而是一片可以用科学和常识去解释的海域。这并不是说百慕大三角从此风平浪静毫无挑战，相反，它和地球上其他海域一样，依然充满了自然的威严与未知。只是我们更加清楚，这份威胁来自自然本身，而非玄乎的传说。那么展望未来，百慕大三角会出现新的变化吗？有科学家指出，全球气候变迁可能对包括百慕大三角在内的海洋环境带来新的影响。首先，随着气候变暖，海洋温度上升，大气环流模式改变，热带风暴和飓风的强度和频率都有可能提高。百慕大三角所在的北大西洋西部本就是飓风路径经过之地，如果未来更强的5级飓风更加频繁的光顾，这片海域将遭遇更猛烈的风浪和更频繁的极端天气事件。即使拥有现代导航和气象预警系统，航行风险也势必随之上升。此外，剧烈的温度和气压变化还可能催生更加怪异的局地风暴或海上龙卷风，让航行者防不胜防。而更温暖的海洋环境也可能孕育出更多出人意料的巨型波浪，给航行带来新的挑战。其次，海平面上升和洋流变化也是不容忽视的潜在影响。海平面上升可能淹没一些导航标志，改变近岸浅滩的地形，影响船只的航道选择。而北极冰川融化释放出大量淡水，可能会减缓甚至扰乱像墨西哥湾流这样的洋流系统。这些变化也许会改变百慕大三角一带的海洋环境，例如海水温差引起浓雾的概率、洋流携带漂流物的路径等等。虽然这些影响目前在研究之中，但不得不防。还有人提出我们前面提到的甲烷水合物假说，如果海水变暖，海底甲烷释放的可能性增加。倘若未来这一地区真的出现大规模的甲烷喷发，那么过去只存在于假说中的场景或许会真的上演。船只会不会因此平白无故的沉没？飞机会不会因为引擎吸入甲烷而引发空中爆炸？虽然这是极端而小概率的情况，但科学家已经开始关注气候变化对海底沉积物稳定性的影响。总而言之，现代科技和科学认知已让我们能够更加冷静地看待百慕大三角。它并非无法解释的谜团，更不是一个注定让人有去无回的绝命陷阱。今天，先进的卫星导航系统让飞机和船舶可以实时掌握精确位置，
精密的气象预报技术让我们能提早绕开狂风暴雨，而失事后的搜救手段也今非昔比。这些进步都在大大降低百慕大三角作祟的机会。然而，大自然的力量依旧不可轻视。正如百慕大三角的故事所提醒我们的，人类对自然的了解仍有盲区。面对茫茫大海，我们永远要怀有一份敬畏之心。当神秘不再神秘，百慕大三角不再是无法解释的魔鬼三角，而成为一堂关于科学与自然的公开课。真正吞噬飞机船只的，并不是海怪或外星人，而是磁场、天气、人为失误，这些看似平常却足以致命的因素。百慕大三角的震撼揭秘，其实是人类不断探求真相的过程。从最初的恐惧传说，到后来的理性分析，我们一步步瓦解了神秘的外衣，也更加明白了自身的渺小与伟大。或许下次再谈起百慕大三角时，它已不再是恐怖禁区的代名词，而是一个警示的象征，警示我们敬畏自然，崇尚科学，谨慎航行。毕竟，无论是过去离奇失踪的飞机，还是未来将飞越这片海域的航班，每一次平安穿越百慕大三角，都是人类智慧与大自然博弈中取得的胜利，也是对那些曾经消逝于此的生命最好的告慰。2025年3月，一则来自埃及的消息震撼了全球。研究人员声称，他们无需搬动一块石头，就透视了金字塔的内在奥秘。在吉萨高原的卡夫拉金字塔下，隐藏着庞大的结构，听起来像不是考古新闻，而是科幻小说的开头。什么地下城市、巨柱、螺旋通道，难道金字塔下面真的别有洞天？这项发现如果属实，不仅将颠覆我们对古埃及的认知，甚至可能改写整段人类文明史。一时间，专家、爱好者乃至吃瓜群众都炸开了锅，纷纷猜测法老陵墓背后是否藏着更惊人的秘密。一切真的就此说通了吗？让我们一探究竟。故事的开端源于一项前所未有的新技术。意大利比萨大学的克拉多·马兰加教授联合英国斯特拉斯克莱德大学的菲利普·比昂迪博士，组建了一支跨国团队。他们并没有跑到金字塔旁边拿雷达扫描器直接照射，也没有偷偷钻地挖洞，而是巧妙地运用合成孔径雷达 SAR 结合微振动分析，对吉萨金字塔群进行了远距离透视。这是怎样的一门黑科技呢？简单来说，合成孔径雷达是一种利用卫星发射电磁波进行成像的技术，能提供高解析度的地表图像。而本次创新的妙招在于结合环境微振动，也就是地球背景嗡嗡声般的天然地震微动。当这些微弱的震动传到金字塔及地下岩层时，会引起结构的细微震动，哪怕只有几微米。团队让卫星多次从空中反复观测吉萨高原，捕捉雷达回波中难以察觉的相位偏移和频率变化。换句话说，他们等于给金字塔做了一次超声波检查，只是把超声波换成了雷达波，把人造震源换成了大自然本身的微震。这种方法学名叫微动成像雷达断层扫描。它把每一次卫星雷达观测当作一张 X 光片，通过专门的数据处理，把多次观测叠加，滤除静止部分，强化出那些隐约活动着的反射讯号。就像医生拼出断层扫描图像一样，研究者将众多雷达影像转化为3维的振动声纹模型。结果如何？金字塔和地下一旦在微震频段观察，就仿佛变得透明了。研究团队惊呼，在这份特殊的雷达透视图中，卡夫拉金字塔地下似乎藏着一系列整齐而巨大的空间结构。更疯狂的是，深度可达数百米，这远超传统考古探测手段的极限。利用这套 SAR 微动技术，他们自信地表示，地下将近700米处的特征他们都能解析出来，覆盖范围更是一举囊括了整个吉萨金字塔群。如果这一切属实，那真可谓前无古人。那么他们到底看到了什么呢？据研究团队公布的报告，卡夫拉金字塔下方展现出一幅前所未见的庞大地下结构图景。他们描述的画面令人瞠目结舌，仿佛是奥秘世纪节目里的场景。让我们按照他们的发现，一步步走入这神秘地下空间。8条垂直竖井在金字塔基座下方分布着8个垂直向下的圆柱形通道，就像8口巨大的井一样，笔直向下延伸。
这些竖井排列成2排，对称且间距均匀，仿佛精心设计的建筑布局。每个竖井的直径估计约有10来米粗，深不见底。雷达成像显示，它们竟一路向下贯穿岩盘约640米。想象一下，640米几乎相当于2座台北101大楼叠起来那么高，而它们是往下挖的深度，这远远超过已知任何古代地下建筑的规模。井壁螺旋结构，更奇特的是，在每条竖井的内壁环绕着螺旋形的结构。研究人员推测，那可能是一条沿井壁盘旋而下的坡道或阶梯通道，就像现代高楼里围绕中庭的旋转楼梯，只不过这规模夸张到堪称地底摩天楼的楼梯。如果真是坡道，那意味着古人可以沿着圆柱井壁一路走到数百米深处，想想都令人腿软。这种螺旋形态也许是为了运输方便，或者本身就具有某种工程用途。近地表多层厅室，在靠近地表紧贴金字塔基岩的位置，似乎还分布着数个厅堂般的空间。报告中提到，有5个彼此相连的结构，就在金字塔底板下面，彼此之间以笔直的走廊通道连接成一体。更惊人的是，这些厅室呈多层结构，内部有类似阶梯或分层的布局，其顶部疑似采用了斜坡状石质穹顶，让人联想到胡夫大塔中王后寝室那种多层屋顶设计。每一个厅室的规模都不小，尺寸据称可达数十米见方，与已知金字塔内的大房间相当。它们在平面上呈对称分布，有条不紊地排列在卡夫拉金字塔基座区域，好像一组地下建筑群的入口大厅。深层巨型立方体空间，那些垂直竖井并非无底洞，而是在最深处水落石出。雷达图像显示，在大约地下600多米深的位置，有2个巨大的空洞横亘其间，形状近似立方体，边长足有80米。是的，你没看错，80米见方的地下巨室，而且有2座并排紧邻。80米是个什么概念？约等于一座20层楼高的大厦横躺的长度，也是足球场边长的一半。如此巨大的立方空间，哪怕放在地上建筑也是宏伟无比，更何况深埋于数百米岩层之下。这2个立方体空间的位置似乎正好在8条竖井的最底端，好像地下终点站一样。团队推测，那8条竖井可能汇聚到这2个巨大空间，也就是说，每4条竖井通往一个大立方体房间。这让人不禁猜想，这对地下聚合会不会是古人打造的某种终极密室，藏着最重要的东西？广阔网状通道，更令人浮想联翩的是，整个地下结构并不局限在卡夫拉金字塔正下方。据称，雷达成像揭示出一系列横向延伸的通道和洞穴，构成了一个广袤的地下网络。初步估计，这些隧道每腔穴横向跨度可能达到2公里。换言之，从胡夫大金字塔一直到门卡拉金字塔，整个吉萨3座金字塔在地下都有通道相连的迹象，仿佛一个统一规划的庞大地下设施。这些通道有的连接着前述的厅室，有的蜿蜒伸向更远处，形成多层次的迷宫结构。一些空间可能是天然溶洞被利用，但从雷达图上看，它们呈现出许多规则的几何形状，暗示人工开凿的痕迹。如此庞大的网络让人联想到一座地下城，难怪媒体一度以金字塔下发现地下城市作为耸动标题。这些就是研究团队口中的地下结构概要，听得人脑门冒汗。如此复杂宏大的地下工程，是古埃及人所为吗？是陵墓的附属设施，还是别有用途？研究人员在报告中并未断言这些结构的用途，但他们提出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联想，这或许正对应了传说中神秘的阿蒙提之厅，也即所谓记录大厅。关于记录大厅 Hall of Records 的传说，在超古代文明爱好者中可谓大名鼎鼎。相传在吉萨高原的某处，很多说法指向狮身人面像下方或毗邻的金字塔下，藏有一座远古时代留下的密室，里面保存着失落的古代知识文献，甚至可能记录着传说中亚特兰蒂斯文明的历史。这个概念最早源自20世纪的预言家艾德加·凯西，他曾预言，在20世纪末，人类将发现藏于狮身人面像爪下的记录文库。虽然预言的年份早已过去，但记录大厅的传闻却从未平息。
时不时就成为阴谋论圈子讨论的焦点。这回马兰加团队的发现让不少人联想到了记录大厅的传说。首先，团队发言人尼可·希科洛就指出，那些巨大的地下空间与古埃及传说中的阿蒙提之厅非常吻合。所谓阿蒙提之厅，被一些神秘学者视为冥界或智慧之神托特守护的地下殿堂，被认为保存着古老文明的秘密。托特留下的翡翠石板等文献中，据说提及过地底伟大的知识殿堂，这让人不由怀疑，难道这次发现真的触及了传说的现实基础？那8条竖井会不会正是通往传奇知识库的入口通道？设想一下，如果金字塔地下真有如此规模的设施，它绝非单纯为埋葬1、2位法老而建，几乎可以肯定地说，那更可能是一个功能复杂的地下中心，或许用于某种大型仪式、藏书、避难，甚至科技用途。记录大厅的支持者会说，这正证明了古埃及人修建金字塔不是为了陵墓，而是为了守护这座地下知识宝库。在这些假想中，金字塔本身可能充当了掩体或地标，就像图书馆的屋顶，保护并隐藏着地下的秘密。难怪几千年来都没有被寻得，直到现代科技无意间揭开盖头。当然，目前一切只是推测，记录大厅是否存在，仍没有直接证据。然而，马兰加团队大胆的报告等于给了传说一副可以想象的骨架。8根柱状井道通往地下深处的巨大空间，听起来何其像是小说中记载知识的神秘圣堂。这也难怪，消息一出，许多人开始半信半疑的讨论，莫非记录大厅真的找到了？在上述惊人发现之前，我们对卡夫拉金字塔内部构造的了解其实非常有限。卡夫拉金字塔是埃及第4王朝法老卡夫拉为自己修建的陵墓，建于约公元前2550年左右，距今约4500年。它是吉萨高原3大金字塔中第2大的一座，仅次于其父胡夫的大金字塔。现在我们在照片上看到，它顶部还保留着一小段光滑的白色石灰岩外壳，那就是当年覆盖整座金字塔的表面。卡夫拉金字塔高约136米，底边长约215米，气势仅略逊胡夫金字塔。相传那尊著名的狮身人面像就雕刻在卡夫拉金字塔前方不远处的岩石上，许多人相信人面像的面孔就是卡夫拉本人。然而，在长达1个多世纪的现代考古研究中，卡夫拉金字塔并没有像他的兄长胡夫金字塔那样带来太多内部惊喜。我们已知卡夫拉金字塔内部的结构相对简单，有2条入口隧道，一条从北面金字塔底部直接向下倾斜进入地下，另一条从北面离地约11米高处斜向下。2条通道在金字塔内汇合后，通往一个地下主墓室。这个墓室开凿在基岩中，长方形，里面曾经摆放着卡夫拉的花岗岩石棺，19世纪被发现时已空无一物。墓室旁边还有一个小型的侧室，但用途不明。除此之外，再没有发现其他大的房间或通道了，既没有像胡夫金字塔那样的雄伟大回廊，也没有额外的地道暗室。所以在传统观点里，卡夫拉金字塔内部结构一目了然，进口、甬道、墓室就这几样。历史上也曾有人怀疑卡夫拉金字塔下方可能有其他空间，例如早年在金字塔与狮身人面像之间发现过一些地下结构。著名的欧西里斯之井就是卡夫拉金字塔通往尼罗河的石桥旁一处垂直井道，内有多层地下室与水池，被考古学家认为是象征冥界的祭祀场所。但这些规模很小，深约30米左右，与如今声称发现的庞然大物不可同日而语。上世纪30年代，英国探险家也曾在吉萨高原进行过声波探测，推测地下可能有空洞，但苦于技术限制未有定论。进入21世纪，对金字塔的研究更多转向高科技，比如微子探测就曾在胡夫金字塔内部找出了未知的巨大空腔。2017年，科学家用宇宙射线微中子成像发现了胡夫金字塔内的巨大空洞。不过对卡夫拉金字塔过去并没有进行过同等规模的扫描调查，至少没发现过什么异常。因此在2025年之前，主流考古学界相信卡夫拉金字塔的结构就是我们已经知道的那样简单。
一座坚实的石灰岩金字塔，里头只有法老的墓室和少量通道，下面的地基则直接是岩床。正因如此，当3月这条地下结构被发现的新闻一出，许多考古学者都露出难以置信的表情。如果报告属实，那意味着我们过去几百年的探索几乎是瞎子摸象，整个金字塔地下都还藏着另一番天地，我们却浑然不知。这种颠覆性的反差，也难怪第一时间许多人持怀疑态度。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学界和官方的消息是如何反应的。面对媒体报道的轰动消息，传统考古与科学界大多持审慎甚至否定的态度。首先，在技术层面，不少专家对这项研究声称的探测深度提出了质疑。美国科罗拉多大学的考古地理学教授劳伦斯·康耶斯就直言，他看不出该技术如何能够探测到金字塔下方深处的隐藏结构。他指出，一般而言，地质雷达、GPR 或地震扫描等技术最多探测数十米深，在更深更坚硬的岩石中，效果会大打折扣。合成孔径雷达虽然强大，但主要用于测绘地表，对穿透数百米岩层无能为力。他们宣称发现了垂直竖井和巨大空间，深达600-700米。我认为这极可能是解读上的夸大。康耶斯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这样表示，他不否认吉萨高原地下可能有一些小型空洞或通道，毕竟很多古文明都有在岩层中打井、建地下室的做法。但要说存在一个庞大地下城，就未免天马行空了。除了技术可行性，学术流程的问题也引发争议。正统学者们强调，任何考古重大发现都应该先在严肃的科学期刊上经过同行评议发表，而不是直接开新闻发布会向公众宣称。埃及亚历山大图书馆古物博物馆馆长侯赛因·阿卜杜勒·巴希尔博士就批评道，真正的科学发现首先会在可靠的学术期刊发表，经独立专家仔细审查后才公布于世。他暗指马兰加团队绕过了正常学术审查流程，直接高调宣布发现，这种行为不太符合规范。事实上，这项研究截至消息传出时，仅是一篇等待审核的论文稿，还没有通过学术界的质检。最强烈的反对声音则来自埃及官方的考古权威。前埃及古文物部长、著名考古学家扎西·哈瓦斯对此消息表达了极度的不屑和愤怒。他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发声明称，关于卡夫拉金字塔下有圆柱巨柱的传闻毫无真实根据，没有任何科学证据支持这种说法，而且目前根本没有任何考古队在卡夫拉金字塔下作业。哈瓦斯强调，埃及文物主管部门最高文物委员会从未批准过在卡夫拉金字塔内外使用雷达或其他高科技设备进行此类探测，也没有批准任何挖掘计划。因此，所谓新技术扫描发现的说法，要么是空穴来风，要么就是未经授权非法进行的测试结果。他甚至斥责这种谣言是在抹黑古埃及文明，是可笑而失败的炒作，终将被抛进历史的垃圾桶。哈瓦斯之外，埃及考古界其他人士也站出来质疑。例如，开罗大学的专家指出，报告提到的那些细节，如多层厅室、精确尺寸等，以目前的远距技术根本不可能看清，除非真的挖下去。因此，他怀疑是研究团队脑补了部分结构。一些评论甚至挖出马兰加教授的背景，发现他其实颇为另类。过去常出现在欧洲一些 UFO 研讨会上，谈论外星生命和金字塔谜团，被冠以 UFO 学者的名头，这让不少科学家对其公信力打了折扣。一个研究飞碟和超自然现象的人，跑来搞金字塔探秘，本来就让人保持保留态度，更何况他这次的结论如此石破天惊，有科学博客如此评论。另外，这项发现还引出了一个法律与伦理问题。如果研究团队坚信地下有东西，那下一步该怎么办？按理，要证实发现，必须进行实地挖掘或钻探取样。然而，埃及法律对金字塔区的考古挖掘管制极严，没有高层批示绝不可能动土。马兰加团队自己也承认，要取得正式挖掘许可难于登天。这就出现一个两难，不挖就无法最终证实，挖又挖不成。于是批评者说，你们倒是提了个劲爆的假说，却无法验证，只能让大众干着急，这在学术上是不负责任的。康耶斯教授就表示，
尽管大家对此很兴奋，但唯一能证明真假的办法就是开挖。在那之前，我们只能保持怀疑。科学讲究实证，在铁锈累累的敲头真正碰触到金字塔基岩下的结构前，一切都还只是纸上谈兵。综合以上种种，学界和官方的主流观点可以说是相当冷淡的。他们认为这个所谓的发现大概率不可靠，要么是资料解读有误，要么是有人为博眼球言过其实。目前埃及政府方面也没有对此展开任何行动，甚至没有给出正面评价。对比网络上沸沸扬扬的讨论，正式场合倒是一片寂静。如果金字塔地下真有庞大结构，那可真是皇帝的新衣般的情景，相信的人惊呼连连，不信的人嗤之以鼻。官方的浇冷水并没有阻止民间脑洞大开，毕竟金字塔自古以来就是阴谋论和科幻猜想的温床。这次的地下结构传闻更像一针强心剂，让各种理论在网络上满天飞。其中几种颇具代表性的狂想值得一提。一、金字塔是远古能量装置，这是流传已久的一派观点，认为金字塔并非陵墓，而是一种产生或传输能量的装置。早年就有人提出所谓金字塔能发射微波、金字塔间对地球磁场有影响等等说法。美国工程师克里斯托弗·邓恩甚至撰写过《吉萨电厂》一书，详细阐述胡夫金字塔其实是一座古代发电厂的假说。如今地下发现8根巨柱与螺旋通道，立刻有人联想到特斯拉线圈等现代发电设备。那8根圆柱岂不像8个线圈？螺旋通道就像绕线。2个巨型空间也许是储存能量或产生共振的机房。一些网友脑补，或许古埃及人或指导他们的未知文明建造这套系统是为了汲取地球能量，提供给金字塔上方或整个城市使用。甚至有人提到自由能源的概念，觉得这地下结构可能是一种零点能源装置，听起来仿佛把尼古拉特斯拉的无线供电梦想在古代实现了。虽然主流科学家觉得这纯属无稽之谈，但不可否认，这类理论在互联网中拥有相当多的追随者。如今他们终于找到了一个实锤的案例来佐证自己的想法，至少在他们看来是实锤。2、古文明与全球网络。还有一些人从更宏大的角度解读，他们认为如果吉萨金字塔下真有大型地下设施，那是不是意味着全世界的金字塔都有内在联系？支持这种观点的人举例，墨西哥的特奥蒂瓦坎金字塔群、柬埔寨的吴哥窟庙宇，甚至远至南美的马丘比丘，都被发现建在地下洞穴或隧道之上。古代建造者似乎对地下空间情有独钟，那么会不会远古时期存在一个全球性的地下通路网络或统一规划的工程，用于连接各地的圣地？在这个脑洞下，吉萨的地下城只是冰山一角，其他文明遗址下方也许有类似结构，只是尚未被发现。有神秘学爱好者甚至援引各地传说，说什么地球空洞论、地下隧道通往香巴拉。虽然乍听疯狂，但不得不说，金字塔下的传闻给了这类全球远古文明论新的谈资，至少想象起来格外过瘾。3、亚特兰蒂斯与外星文明。每当涉及超出古埃及已知范围的高超技术，亚特兰蒂斯和外星人就会被请出来背锅，这次也不例外。一些阴谋论者迅速把时间线拉长，他们认为这地下建筑群很可能早在埃及法老之前就已存在，甚至可能可以追溯到1-2万年前乃至更久远。支持者引用一些非主流研究者的说法，马兰加团队在论坛中曾提及，某些地下构造的年代可能高达38000年，比古埃及文明整整早了好几万年。如果属实，那只能说明吉萨高原并非法老选址建金字塔，而是他们发现了更古老文明的遗迹，然后在上方建构。这不就呼应了传说吗？亚特兰蒂斯等远古文明在史前大灾难中毁灭，但部分幸存者或遗物藏在埃及的地下，被后来的埃及人继承和掩盖起来。于是亚特兰蒂斯的高科技、外星人的协助，在这个理论下都顺理成章了。金字塔可能是亚特兰蒂斯人指导建造的地标，记录大厅里存放的正是那失落的大西洲知识。如果再脑补一下，说不定2个巨型立方体空间里就封存着亚特兰蒂斯的水晶能量装置，或者与外星联络的设备呢？
听起来是不是像变形金刚或印第安纳琼斯的剧情？总之，这类理论将金字塔与外星文明、远古超科技强行挂钩，虽然缺乏证据，却让故事更加扑朔迷离。甚至有媒体做民调，发现近一半参与投票的大众相信这发现可能与外星人有关。可见，外星造金字塔这一脑洞在公众中早有市场，现在不免旧调重弹。当然，还有一些脑洞，例如地下空间其实关押着某种史前怪兽或魔鬼，金字塔其实是时光机器的一部分等等。听听就好，我们在这里不细表。值得留意的是，虽然以上阴谋论看似荒诞，但马兰加团队的发现确实提供了一些公共讨论的空间，因为他把原本只存在于神话传说中的场景，例如巨大的地下殿堂、隧道，转化成了一个貌似有科学依据的描述。于是人们乐于畅想，万一这是真的，那些疯狂理论是不是也有几分真？这种介乎真实与奇幻之间的暧昧状态，令金字塔更加神秘莫测，也刺激了更多人去关注和讨论。让我们做个大胆假设，假如这次地下结构的发现最终被证明属实，哪怕只有一半属实，那对我们理解古代历史将意味着什么？简单来说，冲击将是全方位且深远的。首先，埃及金字塔的功能定位将被重新评估。长久以来，学界普遍认为金字塔主要充当法老的陵墓和来世崇拜的纪念碑。然而，一座陵墓不需要配备多公里长的地下设施。如果卡夫拉金字塔下真有如此庞大结构，很明显其作用已超出埋葬范畴。金字塔可能被视作大型地下建筑的入口或保护盖。我们将不得不承认，金字塔群其实是古人精心规划的一个复合体工程，地上建金字塔，地下挖城府，一体两面。考古教科书将需要增添新的章节来描述这一前所未知的建筑模式。我们对古埃及工程技术的评价也会被改写。过去虽佩服其筑金字塔之伟力，但若他们真能构筑深达600多米的地下空间，那技术水准几乎匪夷所思。我们也许不得不推翻古埃及缺乏硬岩开凿技术的成见，甚至重新审视他们在数学、测量、土木领域的智慧。其次，世界古代文明的时间线可能被拉长或重组。如果那些地下空间证明比金字塔本身更古老，那将揭示一段我们未知的史前历史，比如前面提到的38000年前，这种惊人断代，倘若真有公元前3万多年的地下构筑遗存，那意味着在我们认知的人类文明出现之前，就存在过高度发达的建造者。这可是地动山摇级别的发现，整个学界将不得不严肃考虑亚特兰蒂斯传说或其他远古文明的真实性。我们也许要重新审视洪水神话、柏拉图的记载，以及各地关于先古之民的传说，把它们从神话类别挪到历史猜想中。历史课本里，文明始于公元前4000年左右两河流域和埃及的结论将松动，一个更久远、更扑朔的文明源头将浮出水面。想象一下，这就像考古学在21世纪打开了一扇史前文明的大门，人类过去几千年的自我定位都将因此转变。第三，埃及学的既有理论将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一直以来，埃及学者对金字塔用途、建造方式都有成型的理论，比如如何运石、如何规划内部通道等。如果地下真有庞大空间，那这些理论很多都得推倒重来。考古学家将开始寻找谁建造了，地下结构什么时候建造的，如何在坚硬的基岩中挖出如此规则的空间。他们可能需要寻找以往被忽略的线索，比如金字塔附近是否有极大型的挖掘场遗址，古文本里有无对地下空间的提及，以往发现的某些构造，如那条欧西里斯之井，会不会其实是更大系统的一部分？这将引发新一轮的田野考古和文献解读热潮。年轻一代的考古学子们或许会投入这场地下奥秘的探索，传统的埃及学权威也许不得不调整自我观点。可以预见，各种新的学术论战将此起彼伏，这对学术圈虽是冲击，但也是活力来源。第四，大众和文化层面，这一发现也会产生巨大影响。金字塔一直是流行文化的宠儿，各种电影、小说、游戏中金字塔底下藏宝藏、藏匿空间的情节屡见不鲜。如果现实证明小说成真，
公众的好奇与热情将被推向新的高峰，旅游业想必会极力推广地下金字塔之旅概念。埃及政府可能也会经历尴尬而戏剧性的转变，从一开始言辞否认，到发现真有其事时，他们需要在保护文物与公开真相之间寻找平衡。或许将来某天，我们真能看到开挖现场的全球直播，见证那神秘地下空间重见天日的一刻。那将是像图坦卡蒙墓被打开时一样轰动世界的时刻。各种科教片、探险节目会蜂拥而至，把焦点投向吉萨的地底，甚至不夸张地说，这可能是世纪考古发现影响力不亚于发现人类的起源遗骸或外星生命，因为它一下子串联起了文明、神话、科学、想象，满足了人类对未知的终极好奇心。当然，我们也要考虑另一种可能，万一后续证明这只是一场误会，那冲击同样存在，只是冲击的对象会是大众对科学新闻的信任。人们也许会更加怀疑那些耸动的考古发现。下次再有人宣称发现 XX 之谜破解时，怀疑论者会先行占据上风。但无论如何，金字塔的神秘形象是不会减的，因为即便此次发现告吹，之前的那些传说依然会继续。而如果成真，那金字塔的神秘将更上层楼，因为我们又多了无数新的谜团要解答。可以说，吉萨金字塔注定会继续在未来很长时间里挑战着人类的好奇心和智慧。回到现实，截至目前，关于卡夫拉金字塔地下秘密的讨论仍然停留在推测和争论阶段。我们暂时还无法确定那幅 SAR 雷达绘制的惊人图景是真实的地下结构，亦或只是数据噪声和算法造就的海市蜃楼。对许多人而言，哪怕只有 1% 的可能性属实，都足以让人激动难耐，因为一旦证实，意义太重大了。然而，科学的进程从来不以浪漫为转移，谨慎与验证仍是科学界的主导态度。所以接下来，或许会有更多团队尝试复现马兰加等人的结果，或者使用不同技术手段进行交叉检验。例如，是否可以动用更高精度的重力测量、地震波阵列，甚至再进行一次新一代的微中子探测，来一探虚实。学术界需硬邦邦的数据来说服他们改写教科书。另一方面，这件事也提醒我们，历史的谜题仍远远没有全部解开。几千年的金字塔，我们以为了如指掌，但它或许还留着终极彩蛋尚未揭晓。无论此次地下结构之谜结果如何，至少它让全世界再次把目光投向了古老的吉萨高原。也许在不久的将来，随着技术进步和更多努力，我们真的能亲眼目睹那些隐秘空间，揭开那些传说的帷幕。届时，一切谜团将水落石出。许多大胆假说要么被证明伟大正确，要么被证明一场春梦。但无论结果如何，金字塔的神秘形象依然矗立，因为我们对未知的好奇永无止境，而古老的金字塔依然屹立在那里，等待我们解码它最新的秘密。最后，以轻松的语气总结，金字塔给人的感觉就像一位深藏不露的长者，偶尔抛给你一两个线索，吊足你的胃口，又永远不让你完全看透。这次的完整结构被发现，是不是误报，目前我们还不能下定论。然而，它带给我们的一系列脑力激荡，从科学创新到传说再评价，都是非常有价值的思考旅程。也许过不了多久，我们就会得到更确切的答案。到那时，我们再回首今天的种种猜测，或许会心一笑，原来如此。当真相浮现，一切疑问都说得通了。但在此之前，关于金字塔的一切仍有待探索。我们静候时间和科学去揭晓这位神秘巨人胸中藏着的故事。毕竟，人类对未知的好奇永无止境，而古老的金字塔依然矗立在那里，等待我们解码它的最新秘密。